此前我不慎跌入御花园的水池中，听说是你奋不顾身跳入湖中捞的我。奴婢是娘娘的贴身宫婢，娘娘落水，奴婢相救，这都是分内的事儿。完了，BBQ 了！怎么刚才还跟闺蜜撸串炫哈皮呢？怎么醒来就剩我自己了？我小闺蜜呢？其变我不变。傅浩凯，相信你死。夕阳，你果然也穿了呀！救命！你刚才装出那一脸正经宫婢的样子，我还以为我找错人了呢。你当谁都跟你这么好的运气，直接穿成个皇后。身为宫婢，我不装得正常一点，贸然找皇后起变偶不变，万一皇后是个正经皇后，我不得完犊子？安啦，你姐妹我既然成了皇后，你自然不可能完犊子啦。你从今儿起，姐妹我直接给你颁个躺平证，从里到外360度全方位无死角的罩着你，包你吃香的喝辣的，可好？真的？必须真，比珍珠还真。或者我再送你无数个帅气的4位小狗狗随便挑。那我要8块腹肌，肌肉内敛，肥而不腻的那种。年上还是年下？年下吧，小鲜肉什么的最香了。当然了，大叔也有大叔的魅力，要不然你各种类型的帅哥多送我几个，我看着选。安排，明儿一早我就给你安排。话说，咱现在是什么朝代来着？不知道啊。我刚一醒来就听说皇后要召见我，换了衣裳就赶过来了，问都没机会问。你嘞？不知道啊。我落睡醒来后，又是太医号脉，又是梳妆打扮的，光顾着打听你，什么都没来得及细问。不过问题不大，改明儿我就跑工壁堆里聊八卦，保证一切都帮你打听得明明白白的。你放心，一切来日方长嘛。姐妹，那就全靠你了。奉天承运，皇帝诏曰：帝后审视参害皇嗣，罪不可恕，现打入冷宫，静思己过，钦此。刚穿越就进冷宫，这会不会多少有些草率了？请吧。公公啊，你确定这里头没什么误会吗？要不要再查查？娘娘啊，戕害皇嗣实乃重罪，万贵妃如今圣眷正浓，陛下没有一气之下剥夺您皇后的皇号，已是给了您极大的体面。交代你的事情办得怎么样？回陛下的话，皇后娘娘已被关入冷宫。中宫的奴婢，除了一位叫阿瑶的贴身宫女与她一同去了冷宫外，其余宫婢均留在中宫，各司其职。她入冷宫前可有说过什么？娘娘接过圣旨时，问老奴这里头是否有什么误会，用不用再查查？老奴答：戕害皇嗣实乃重罪，陛下没有褫夺皇后娘娘的封号，已是给了娘娘极大的体面。她听了老奴这话，便不再言语了。你觉得如梅肚子里的孩子，当真是她做的？老奴整日都跟在陛下身边，为陛下端茶研磨，这深宫后院妃嫔间的事，陛下都不清楚，奴才哪里晓得？我又没怪罪于你。罢了，今晚不去找木殿了，摆驾去新贵人的碧玉轩。师傅，不是说这万贵妃如今圣眷正浓吗？陛下今夜怎么跑新贵人的碧玉轩去了？仗着万家如今在前朝得力，便妄图染指皇后之位。陛下冷他几日，不过是为着敲打万家。听师傅这意思，皇后娘娘是被万贵妃污蔑的。那陛下今日问起，您怎么在这宫里头，要想做事做得长久，眼睛要多看，耳朵要多听，独这张嘴，万万不能多说。你入宫的时间短，今儿这事儿溯起根源，还得从前朝说起。前朝陛下在一众皇子中并不突出，受人排挤可以说是举步维艰。哥哥沈月战功显赫，娘娘是嫡女，家世相貌顶顶出挑。陛下得了沈家助力，才成了当今圣上。先帝与国丈相继去世，陛下称帝后，对当年受沈家恩惠这事儿介怀很深。你现在明白这里头的水有多深了吗？明白了？陛下不喜欢皇后，今后遇着她的差事，咱该落井下石便落井下石。你明白一个屁！若当真谁能落井下石，陛下今夜怎会去新贵人呢？啊，这都已经入冷宫了，怎么又不能落井下石了？陛下不喜欢他是真，放任万贵妃苛待也是真，但只要他还姓沈，陛下便不会真的动他，要不了几个月还会将他延出冷宫。心眼简直比藕还多，难怪发量少。半天不言语，想什么呢？师傅，日后若是遇着皇后跟前的差事，可咋整啊？今后遇着那边的差事，人前公事公办，人后嘛，在不违背圣意的前提下，能帮衬便多帮衬，明白了吗？明白了。吃完花生米便早些休息，省得白日里在陛下跟前站岗还打瞌睡。这师傅的眼睛也忒丢了。瑶瑶啊，那圣旨点名只让我一个人入冷宫，你其实大可不必跟过来的。你若留在中宫，好歹伙食是管饱的，就这满屋子自主文艺的居住环境，没我陪着，你一个人半夜不得吓哭。我想吃自嗨锅了，没有自嗨锅酸辣粉儿也是可以的。唉，瑶瑶啊，你睡着着吗？没嘞，我得慌。
肚子饿的话，唱首歌就不饿了。有道理，那我整一首。接下来，让我们掌声有请冷宫驻唱歌手徐瑶。阳光像的泡沫是彩色的，就像被骗的我是幸福的，醉就是瑶瑶啊，换一首吧。我觉得你纯粹是为了内涵我之前答应给你安排4位小哥哥的事儿。我是这么肤浅的人吗？我分明是在内涵你之前答应让我吃香的喝辣的事儿。唉，阿宁，你接下来打算怎么办呢？需不需要按穿越人的老传统，宫斗一波，争宠复位？不去。原主能成为皇后，要么她跟皇帝感情深厚，要么她娘家在前朝极具影响力。我的罪名是戕害皇室，只一个太监宣旨，便草草灌入冷宫了事。那大猪蹄儿狗皇帝连当面质问我的环节都省了，感情估计是不可能深厚的。我盲猜原主和他多半是新婚，表面夫妻没感情的那种。嘿，这狗渣男，不斗便不斗吧！为这么个狗男人浪费脑细胞，全然不知道。咱就在冷宫好好住着，等明儿雨一停，我就去修屋顶。老这么滴滴答答的漏雨，可真是太烦人了。还得想办法改善一下伙食。顿顿指着送来的这点冷馒头过日子，也不是个事儿。可惜了，咱被困在了冷宫，要是穿越到宫外的话，凭我的本事，也能让你顿顿吃上3菜1汤。我今天去后院井边提水擦窗板的时候，发现井口旁的杂草堆里长了一大片新鲜的蒲公英。可惜了，咱没有鸡蛋。这好办啊，明儿雨一停，我就偷摸着翻墙出去，给你整2蛋回来。别闹，这深宫后院的，你上哪儿弄鸡蛋去？俗话说得好，有钱能使鬼推磨，鸡蛋而已，花点钱不就有了？你这话说的好有道理的样子，所以你有钱吗？把这卖了不就有钱啦？赶紧给我列个清单，我明儿一早拿着这镯子换物资去。这合法吗？明面上应该是不合法的，不过私下里偷摸着应该是没问题的。这宫斗剧里北边冷宫的弃妃们不都找丫鬟卖自己寿司换好吃的吗？有道理。瑶瑶啊，晚安。阿宁，晚安。阿丽，等我好消息。早去早回哦！既然要在冷宫常住，必须把这1亩3分地好好捯饬捯饬，可持续发展才是硬道理。需要不在，看来这事儿只能由我亲自出马了。你的实话，娘娘小心，这冷宫偏远，您何苦亲自跑一趟？百足之虫，死而不僵。皇后如今确实是一时失势，可只要她哥哥沈将军还在一日，她这后位便永远稳当。锦上添花的情谊，哪有雪中送炭来的可贵？今日他落难，我施点小恩于他，将来待他重回中宫，自然能惦记我的好。只要我看不见你，我就不算谁事。不扎，来人呐！快来人呐！赶紧保护柔嫔娘娘！救命啊！快来人啊！哼，行了，去提几桶水来吧。柔嫔娘娘受了惊，先回寝宫找太医院瞧瞧吧，还不赶紧扶娘娘上辇！启禀皇后娘娘，冷宫院外有群疯作乱，还请娘娘开门行个方便。我这里一切都好，能不能上别处搜去？这屋顶居然还是破的，堂堂皇后就住这种地方。裴大总理长，咱还要苏宫吗？你们几个去一旁无人的冷宫处拆点砖瓦回来，替皇后娘娘修缮一下屋顶。所以又不搜了？有意见？没意见。菠萝精下死，还懂得帮我补屋顶，这家伙长得不错，人更不错，能处。多谢多谢，你叫什么名字？在这宫中什么来着？在下裴行川，现任禁卫大统领一职，与娘娘的哥哥曾是同窗。同窗啊，铁哥们儿，你能看在与我哥哥同窗的面子，帮我从宫外拉一点东西进来吗？干嘛？我需要木板、麻绳、菜种醋、锄头、铲子、竹竿、锅碗瓢盆、柴米、油盐。哦，对了，你能帮我揣只老母鸡进来吗？如果担心被人发现的话，揣只小母鸡也是可以的，最主要得是母的，能生蛋的那种。裴统领，你有在听吗？娘娘可知，私自将宫外之物拿进宫实乃抄家的重罪，尤其还当着我这位掌管宫中巡逻的禁卫大统领的面。这样啊，唉，我也就随口那么一提，既然后果这么严重，那要不算了呗。不过皇宫内这么多无人居住的房子，
这些院内砖旧瓦破，会有锅碗瓢盆，会有枣树林立。回头我私下给你画张地图，这些东西都可以啦。悄悄的呢，问题不大。裴大统领，你这人可真不错。真的吗？真嘞，为人热情，长得还那么好看，哪哪都不错。看看这妹子可比哥哥顺眼多了。娘娘这是哪里话？我不过是顺路罢了。啊，对对对。常公公来了，陛下今日想吃些什么？一碗清桂莲花汤。还请常公公稍等片刻。有刺！别出声，本姑娘的拳脚可不长眼。说来惭愧，这套动作之所以行云流水，全靠军训时偷吃雪糕被教官罚练了100遍，能唬一个是一个。阿瑶，这不是皇后娘娘身边的贴身宫女吗？平日里看着斯斯文文，私底下竟是个练家子。阿瑶姑娘一大清早便来这御膳房，可是想找里头的厨子给皇后娘娘单独做些点心。娘娘如今手里头便只有这一件值钱的物件了，不换那些中看不中吃的糕点，只想要些便宜的盐、米、面粉和鸡蛋。公公可否帮忙想想办法？若是与这皇后娘娘跟前的差事，人前公事公办，人后能帮衬些便帮衬些。这好办啊！你且在此处等着。这些都是给我的。不是说宫里的人大多拜高踩低，贪得无厌吗？这小太监办事儿怎会如此实诚？我是陛下跟前的人，这御膳房总管也须得卖我2份薄面。这里头东西多，你回去之后好好清点清点。时候不早了，我该给陛下端甜汤去了，就此别过吧。哎，你还没拿镯子。算了，替皇后娘娘办差事，要什么镯子？齐家回冷宫。阿玲，哎，我姐妹来。阿玲，吓死我！刚才在前院没找到你，还以为是在后宫的哪个把你拖进贵小黑屋了。不至于，不至于。你和泥做什么？那点儿不是没烤箱吗？我寻思借着破绽娃起个土谣。瑶瑶，我跟你讲，我今天怎么？你用一个蜂窝吓跑了一个嫔妃，阿玲，不愧是你呀！碰巧罢了。你呢？是母鸡，活的，运气好，御膳房遇到个小太监，挺仗义的，弄了一麻袋东西，还没收在手中，一起打开看看不就知道了？瑶瑶，可以啊你。瑶瑶，你确定那只是个小太监？幸福来得太突然了。回头若再见着那位活雷锋，一定要请他来吃便餐。不知道哎，那必须嘞。沈月啊沈月，你妹妹出事，还不是得靠小爷我罩着？一会儿沈年看到这些好吃的，指不定感动成什么样。阿玲，你这蜂蛹烤的简直嘎嘣脆啊！一个字，绝。其实蜂蛹这玩意儿，油炸之后撒点辣椒面，味道更绝。油炼完了，我觉得我差不多可以做鹅卵石煎蛋了。温度够了吗？完全够了。那你等着，我回屋拿2个碗过来。谁呀？吓我一跳！刺客，请刺杀建议走那边呢？是我。深更半夜，裴大头领一身夜行衣来这冷宫做什么？这是亲卫大头领裴行川。来，蹭饭的。不行，只有1个鸡蛋，我和瑶瑶都不够吃，没多的分你。为什么？白天我还帮你补屋顶，你偷蜂巢我都没拆穿你。只有1个鸡蛋，我和瑶瑶都不够吃，没多的分你。不白吃你们的，我拿糕点和冷宫地图给你们换。换吗？换吧，瑶瑶，拿碗去。我这边搞定了。开动，开动！味道不错，
就是这分量太少了。改天小爷我给你俩带1筐鸡蛋过来。你白日里不是开说从宫外带东西进来是抄家的重罪吗？被逮着了才叫重罪，凭小爷这身手，轻易能被逮着。所以你身手很厉害咯。整个端场，小爷我认第2，除了他哥，没人敢认第1。那你明天带鸡蛋的时候，能顺便帮忙带口锅吗？不能，揣1筐鸡蛋已经很影响高手形象了，还想让我背口锅，门都没有。有锅的话，我能做出更多好吃的哟。哼，比如这京城还有什么好东西是我陪小爷没吃过的？松鼠鱼、关东豚、梅花鱼头、冷锅串串、麻辣香锅。你快别说了，一会儿我又该我了。啥玩意儿？你真的是沈林吗？糟糕，聊得太欢，把马甲给聊脱了。如假包换啊！正经皇后会下厨，你这张脸确实没易容，但这也太邪门了。我在入冷宫前，曾不小心失足落水，脑子里失了从前的记忆，多了许多新的东西来。我明白了，你这怕不是得了失魂症了？失魂症？小爷我年少时在武南书院打扫书斋时翻过一本《不仅起点》，上头说常人在受到极端刺激后会暂时失去记忆，多出新记忆，从而性格大变。啊，对对对，啊，是。时候不早了，小爷也该回府睡觉了。是不是小爷真的把铁锅给你弄进来了，你就能把那些东西做出来，给小爷我长长眼？对，没错，所以你要加油哟。小爷这踏月无痕的起功，厉害吧？谁在上头？不好，有刺客！我操！你说他会被自己的手下逮着吗？不能吧，他不是说自己的武功全端地排第2吗？瑶瑶啊，你说这点除了咱俩，还会有别的穿越者吗？不知道，武侠剧撑不起我。原来这个世界的人真的可以飞呀！要是会飞的那个人是我就好了。陛下今夜歇在了何处？回娘娘的话，陛下今夜歇在了云光斋荣嫔处。自从沈林那贱人被贬冷宫后，陛下便一日也不曾来看我。这门前冷清的，仿佛以前的恩宠都如做梦一般。你说，陛下他是不是已经知道我假孕的事了？娘娘莫要多心，万家行事向来天衣无缝，陛下他是不会知道的。所以，他为什么不来呢？荣嫔娘娘今日不小心被蜜蜂给蛰了，陛下估计是惦记着荣嫔娘娘的伤，所以才会歇在云光斋吧。娘娘莫要担心，此事退一步想，陛下若当真知道娘娘假孕攀误皇后，不也照样装聋作哑，将那沈氏贬入冷宫了吗？眼下虽说废后的诏书还没下来，单看陛下对她的态度，这皇后之位便也算得上是形同虚叙了。只要能顺利将沈氏从皇后的位置上拉下来，这一时的失宠根本算不得什么，大不了咱再使些手段争回来便是了。至于陛下，娘娘可别忘了，您最初进这后宫的目的究竟是所求为何？所求为何？陛下从前的盛宠和这些天的冷落，让我患得患失，差一点便迷失了方向。从一开始，我入宫的目的便只为那皇后之位，一开始便抱着利用陛下恩宠上位的我，怎么也愚蠢到贪恋起这虚无缥缈的东西来了。替我梳洗吧，睡上一觉，养好精神，明日精心打扮一番。陛下若还是不来这朝露殿，我便亲自端了参汤去找他。连沈林都不是我的对手，区一个荣嫔也配同我争？阿丽，自从半个月前裴行川夜闯皇城，外头的侍卫就换成了2班倒，这大半个月咱们连他半个人影都没瞧见。是啊，好在他留下的冷宫地图管用，加上小太监常山送来的菜种和铁锹，咱们这冷宫的日子总算是奔小康了。你确定今天要跟我一起翻墙出去吗？去啊，家里的活都干得差不多了，而且你不是说冷宫有处樱桃树，上头的果子已经熟透了吗？咱们过去摘一点，拿回来烤成樱桃米筋什么的，增加一点下午茶的种类。这披萨味道不错，唯一美中不足的是缺了点灵魂。救命！这冷宫连头哪儿牛都没有，我上哪儿给你整灵魂去？阿玲，咱今天摘完樱桃，若是时间还早的话，可以一起去挖点笋嘛。瑶瑶，你该不会是想让我在这冷宫给你做螺蛳粉吃吧？姐妹，你看我像是那种刚脱离贫困线就开始挑食的人吗？你不是像，你分明就是。哪有？行吧，那你告诉我，挖笋做什么？好吧，我承认我的确是想吃螺蛳粉了，你就说你给不给做吧。太麻烦了，不给做。啊，姐妹，你不爱我了吗？还不懂。姐妹，阿玲，你。行了，先说好，我不保证一定能做得出来。爱你。哎，阿玲，在院里的樱桃树下好像有人哎，有人。我需要躲起来吗？遇到问题不要慌，你被贬冷宫，此处也是冷宫，横竖都是冷宫，有什么可躲的？母后，您怎么来了？我要你，阿玲，你瑶瑶，我。儿臣拜见母后。不是说好的新婚吗？为什么会有崽儿？就算有崽，这崽为什么在宫里混得跟要饭的一样落魄？
呀！这干嘛呢？这是？好啊，你果然又跑到这院里来了，还不赶紧给我滚过来！你是哪个宫里的嬷嬷，敢让皇子滚过来？胆儿挺肥啊！婢女生的小孩也配叫皇子？你又是皇后娘娘，这地方又偏又冷的，皇后娘娘平日里若是无事，还是少来此处的好。大胆！皇后娘娘愿意待在何处便待在何处，轮得到你这么个狗奴才问东问西的吗？哼，这都已经北遍冷宫多日了，还端着皇后娘娘的架子呢。要我说，落魄的凤凰不如鸡。好一个落魄的凤凰不如鸡！我倒要看看，今日我乱滚打死你的老母鸡！有没有人敢说这凤凰半句不是？逍遥姐姐以前明明说话有情有义，她怎么变得这么厉害？老奴有眼不识泰山，还请皇后娘娘恕罪。你多大了？回母后，儿臣今年4岁了。我以前经常欺负你，那你这么怕我做什么？之前说不要就不要，今日又突然这般作态，也不知道装给谁看。我让你开口了吗？还不赶紧滚！是想留在此处继续挨揍吗？哎，我去，装凶卖狠欺负人什么的，可真是累死本女侠了。我又不是吃小孩儿，你不用这么怕我的。吃慢点儿，又没人跟你抢。你一直都被我肚子吗？以前是能吃饱的，从什么时候开始吃不饱嘞？半年前你下令不准我去中宫请安后。不对啊，好歹是个皇子，怎么混得这么惨？你娘亲呢？死了。那你爹嘞？听孔嬷嬷说，他早就已经把我给忘了。这死渣男皇帝，只管生不管养的嘛。樱桃捡得差不多了，咱们可以去挖竹笋了吗？我该走了，拜拜啦，小家伙儿。母后，还有什么事吗？当初是儿臣做错了什么吗？你小小年纪能犯什么错？那您当初究竟为何不要我了？你想养的话就养吧，只是你要考虑清楚，养小孩跟养闺蜜是不一样的。你确定要带她回家之后，就得对她今后的人生负责，不仅要教会她读书识字、命理，还得教会她99乘法表。等会儿，为什么要教她99乘法表？自然是为了让她承受一遍咱俩当年读书时被数学支配的恐惧。那你怎么不让我教她英语？这你就不懂了吧？这短朝连个外国人都没有，学习英语有冒险意义。99乘法表咱至少能默写出来，英语你能默写出多少单词？心里没点数吗？小朋友，别哭鼻子了，跟姐姐一起回家好不好呀？我不是不要你，只是如今的我早就不是半年前那位高权重的中宫皇后了。我现在住在冷宫，日子过得紧巴巴的，你跟在我身边也没什么前程。只要母后别再把儿臣扔掉就好。行吧，你跟我走，从今儿起你也别叫我什么母后了，就叫我漂亮姐姐吧。乖，叫一个来听听。漂亮姐姐，瑶瑶，我感觉我整个人年轻了不少哎。还有我，叫声漂亮姐姐，以后谁欺负你，我帮你揍他。漂亮姐姐，不行了，阿宁，你这便宜儿大可真是个大宝贝，我强烈申请，我必须当他干妈。母后，什么是干妈？干妈的意思就是从今天开始，你有2个漂亮姐姐给你当娘亲，惊不惊喜，意不意外，开不开心？开心。小家伙儿，你叫什么名字呀？刘琦。哪个琦？丢弃的弃。这名字寓意不好。阿念，咱重新帮他起个名字吧。让我想想，以后叫你徐昭吧，朝阳的朝。讲道理，为什么不姓沈？沈昭也行啊，反正作为咱俩的大宝贝儿，跟谁姓都一样。那就这么愉快的决定了。好奇怪，这地方明明是冷宫，为什么院子里还会有秋千架？为什么墙院四周会有花？木桌旁那些四四方方用竹子编的东西是什么？你自己先找地方玩，一会儿我打好热水之后，你便来后院洗澡。早早，热水好了，你快过来。乖乖，这小孩一搓一层泥。乖乖，这衣裳一搓一层浆。母后，这是什么？这东西叫无患子，纯天然的肥皂，去污清洁，效果一级好。听不懂没关系，你现在还小，倒是不仅能听懂什么是肥皂，估计还能在需要的摧残下背出99乘法表。母后，这些都是儿臣一时顽劣，爬树摘枣时不小心摔伤的，早就不疼了。早早乖，以后姐姐保护你，不会再为让别人欺负你了。眼下天儿越来越热了，陛下可要来碗冰酥酪解解暑？陛下伺候三皇子的孔嬷嬷那边传来了消息，说是这三皇子殿下被皇后娘娘接去了冷宫。你觉得皇后此举是为何意？
娘娘待在冷宫已有半月，冷宫清冷，有那孩子陪在身边，想必日子能过得不那么乏味。他那闷葫芦一般的性子，竟也会有觉得乏味的一天。不过是老奴愚见罢了。此事儿，陛下以为如何？用不用老奴差人将那三皇子从冷宫接出来？罢了，随他去吧。长公公留步。日前你分我的那小袋怪味花生，你那还有没？唉，我总共便只得了这么一点儿，加上我师傅也爱吃，分你小半袋后，剩下的全拿去孝敬他老人家了。哎呦，我的好兄弟！那日我将那袋怪味花生带回去后，本是刘所想自己下酒吃的，哪曾想正吃着，却被内务府总管江公公给撞上了。我寻思做个顺手人情，便将那一小袋花生全拿去孝敬他老人家了。谁成想他今日又来找我要江公公的吩咐，我哪敢拒绝啊？我心里想着，或许御膳房这边能有办法，于是硬着头皮答应了下来。谁成想今日一打听，这御膳房里的厨子听都没听过这东西。你行行好，看看能不能想想办法，再帮我多弄几袋来。这事儿不好办啊！我实话跟你说了吧，那东西是冷宫那边皇后娘娘跟前的小瑶姑娘给的。完了！冷宫那是晦气地方，东西哪是那么好弄的？我这前程算是彻底交代了。行了，别一副天塌了的模样。我也不敢跟你保证这东西一定能弄得到，只能先拿着你给的钱银去冷宫找小瑶姑娘问问看。常三，好兄弟，大概多久能？行了，今晚我就去。那行，那这事儿就拜托你了。你帮我给那位小瑶姑娘那边带句话，眼下只要她肯帮这个忙，今后皇后娘娘的冷宫无论缺什么，兄弟我都愿意想办法。行。嘘，睡着了。谁睡着了？因为一口铁锅，我这全端岛武功排名第2的高手风范，算是碎了个稀烂。前段时间这皇城内的防守实在是太严了，一到晚上到处都是巡卫，好不容易熬了半个月，巡守3班轮换刚改成2班轮换，小爷我立马就带着铁锅来兑现承诺了。怎么样，够仗义吧？亲，如果记得没错的话，前段时间皇城防守之所以会那么严格的原因，好像是因为某个人太过招摇造成的吧？小瑶姑娘，你睡了吗？常三，他寻常不都是在御膳房附近当差的吗？特意跑到冷宫这边来做什么？原本沈林这个废后会下厨就已经够奇怪了，想到他身边的宫女比他还奇怪，正经宫女哪有爬墙爬得如此利索的道理？常公公，你来找我是有什么事吗？情况是这样的，阿匡那边若还有多嘞，其实我这边也想花些钱银买一些那怪味花生。这事儿我做不了主，这东西是皇后娘娘做的，能不能卖得问过她之后才晓得。皇后娘娘，要不然你进院里自己同她说吧。大统领，方便用你那帅得无与伦比的寝宫带个人进来吗？来，走。和大端朝的皇后娘娘坐在一张桌上喝菊花茶，这茶还是娘娘亲手泡的。这种事发生在我这种小太监身上，属实是有些诡异了。此前常小哥帮了我和瑶瑶这么多忙，照理你的要求我是不该推脱的，只是前些日子做的花生早就送完了，眼下我在院里头并没有现成的材料。这事儿好办，您若是需要什么材料，列个单子，回头我差人给您送来。行，其实我这宫里除了怪味花生以外，还有别的好东西，有机会也拿给常小哥试试。还有别的？那自然是要试一试的。哦，对了，这一袋是阿宽给的，另外一袋是我的。常小哥之前帮了我和瑶瑶这么多忙，我这儿的东西也找事儿，用不着给钱银嘞。皇后娘娘今后若有什么吩咐，常三鞍前马后，义不容辞。用不着鞍前马后，只是今后若还能遇着阿宽这样的事儿，不知道常小哥能否帮忙跑个腿儿，拿上钱银来冷宫找我？什么帮不帮的？娘娘这话说的可真是太客气了。想不到你这些奇奇怪怪的东西，在这宫中竟是如此受欢迎。以后小爷来你这院里蹭饭，是不是还得备些钱银啊？不用，生意归生意，朋友归朋友，你跟我过是同窗，吃饭就吃饭，要什么钱银？这多不好意思啊，显得小爷好像给不起钱似的。你要真觉得不好意思，蹭完饭后将我习武吧。姑娘家学什么武？而且你这个年纪想要把武功练好的话，会很苦的。他想吃白食，不教我武功，那就没饭吃，有钱也不买你。这姑娘怎么说翻脸就翻脸？哎，行吧，不过小爷丑话得先说在前头，回头坚持不了自己放弃了，可不关小爷的事儿。多谢师傅。敢威胁不给我蹭饭，那就别怪我把当年在武南书院要做的功课翻上3倍来教你。撑死3天，这丫头绝对哭着不学了。
放在桌上，自己过去吃。阿丽，我还剩多少圈没跑？已经跑完15圈了，还剩15圈。瑶瑶，你加油哦！啊，已经跑完一半了，革命的曙光就在眼前，加油，坚持就是胜利，冲呀！母后，革命的曙光是什么？这是一种薯片的名字。你看，曙光、薯片是不是很大？母后，薯片又是什么？薯片啊，这是一种食物的名字。简单来说呢，就是你小瑶姐姐肚子饿了，但是又不得不跑完才能吃的饭，于是她就用食物诱惑自己。加油呀，跑完就有薯片吃啦！早早呀，你今年已经4岁了，想不想跟着母后学习一下功课呀？母后这是要亲自教导儿臣吗？那你愿意学吗？自然是愿意的。母后准备教儿臣什么？阿丽，99乘法表考虑下。母后，什么是99乘法表？唉，一种算术口诀，想学吗？只要是母后教的，儿臣什么都愿意学。兄弟，皇后娘娘这是在做什么？好像是在教三皇子背童谣。这童谣你听过没？没听过，听着让人觉得怪想睡觉的。就是。小家伙，你的99乘法表背得怎么样了呀？已经全部背下来了。什么？不可能，这不科学！早早这么厉害，居然这么快就全背下来了。母后如果不相信，可以考儿臣的。假设一包花生米能卖3刀桶，把这些都卖光的话，12刀桶。假设一包花生米能卖5刀桶，这些能卖多少？45刀桶。小瑶姐姐，一包如果只卖5刀桶的话，会不会太便宜了？我怀疑你捡了个变态回来，并且证据确凿。母后天才是指什么？变态就是聪明厉害的意思。母后会做这么多好吃的东西，母后真变态。对，没错，这词儿就是这么用的。哎呀，阿妮，我脚卡在淤泥里拔不出来了。小瑶姐姐，我帮你。母后。想法很美好，现实太残酷。这玩意儿虽然好吃，但单凭我们3个人根本没办法实现量产。一下午才摸这么上点儿，阿玲，看来这后宫不适合卖小龙虾呀。哎呀，凡事往好的方面想，这玩意儿虽然没法卖，但是可以吃呀。不如今晚咱们宵夜就吃咸蛋黄小龙虾怎么样？母后，您这么天才，一定能想出别的办法的。知道啦，走吧走吧，回家给你俩做咸蛋黄小龙虾去。拿个盆儿来。哟，做什么呢？这么兴奋？哎，沈林，你从哪儿捡来这么丑一小屁孩？皮包骨头，跟瘦猴似的。裴新川，想蹭饭的话，我劝你最好把你的爪子从我家大宝贝的脸上松开。哼，要学武功的时候，师傅长师傅短，这才教你功夫第1天，就对我直呼其名。这位姑娘，你到底懂不懂什么叫做尊师重道？早早别怕，这家伙也就看着凶，其实不吃小孩的。母后，这位怪叔叔是谁？就一次白事的。喂，什么叫做就一次白事物的呀？小姚姑娘，请问今天早上给你布置的任务，跑到第几圈的时候便坚持不住了？跑完了。看吧，我就说吧，习武这种事，你一个姑娘家的怎么能吃得消？世上无难事，只要肯放。你刚刚说什么？我说我跑完了。那个，你有把我早上送来的铁沙袋绑在腿上吗？手脚都绑了。真的，都跑完了。不信的话，你可以问阿宁啊，我帮他数的。早早也可以作证。这合理吗？那30圈是我随口胡诌的。所以负重跑完30圈很难完成吗？莫非我其实是那种万中无一的无秀奇才？怎么可能？你想多了，区30而已。想当年小爷在武南书院学艺那会儿，周围人人都可以做到的。瑶瑶，他急了，我严重怀疑，搞不好其实他连自己也跑不完30圈。哼，开什么玩笑！小爷我这么厉害，区负重30圈，怎么可能完不成？才不过区1天而已。你知道习武之人切记什么？习武之人切记忍者无敌。如果我有轻功飞檐走壁，快使用双截棍，哈嘿！你说啥？打扰了。那啥，习武之人切记什么？师傅您继续。自然是持之以恒的毅力。毅力懂不懂？区1天，不过尔尔，有什么可骄傲的？你能坚持1个月，每天都负重跑30圈吗？好啊。小瑶姑娘，皇后娘娘，你们在吗？娘娘，这是什么？刚做的宵夜，咸蛋黄小龙虾。2位来都来了，一起吃点吧。来，走。这位就是常小果日提到的阿宽小果吧？你要的东西，给。多谢娘娘。我原就打算在宫里卖来着。阿宽小果今后若是还想要，直接拿着钱来冷宫找我便是。这好东西，娘娘打算卖多少钱？20刀桶1包。阿宽小果可是觉得我这价钱定的有些高了。价格倒是不贵，
在宫里，但凡是个好东西，便没有便宜卖的道理。只是你我如今同桌而死，也算朋友一场，对不对？既是朋友，阿宽小哥若有什么想说的，直说便是。既然娘娘拿阿宽当朋友，那阿宽便给娘娘提个醒吧。东西是好东西，娘娘想卖也不是不可以，只是娘娘想过没有，万一这冷宫因为这东西的缘故门庭硕事，惊动了陛下，难免引得诸多猜忌。他不提这茬，我都快忘了这宫里还有个皇帝这事儿了。阿宽斗胆，已经替娘娘想了一个法子。哦，说来听听。娘娘，您这无论有多少，奴才都以20刀铜一包全部买下。至于这东西在宫中定价如何，卖与何人，全与皇后娘娘无关，可好？他俩在聊什么？听不懂。哎呀，好久都没吃到过这么爽的小龙虾了，我得再多吃2个。今晚的月亮又大又圆，阿丽呀，你觉不觉得它有点像挂在天上展示死的葱油烧饼？咱好歹也是经历过9年义务教育的穿越人，此情此景也该做点海上生明月、天涯共此时之类的话才应景吧？说吧，你是不是明天早上想吃葱油烧饼了？是我这阿宁也，最近运动量太大，我强烈申请我要吃2个。你怎么把咱俩的存钱罐给拿出来了？自然是为了跟你在这花前月下从诗词歌赋聊到人生理想啊。说人话。阿宁，你最近几日一门心思的搞钱，可是对今后的日子有什么新的打算了吗？让我猜猜，你是不是起了立功的念头？因为昭昭的缘故，咱俩这种死宅宅党，昭昭还小，不应该把余生都葬送在这冷宫里。瑶瑶，你觉得离开皇宫这想法可行吗？立功？你这想法自然是极好的呀。首先，咱俩在这宫中狠赚他一笔钱，然后买花游轮或者房车，一起闯荡江湖，周游世界。好家伙，这里是端朝，我上哪儿给你整游轮和房车去？木船和马车也是可以的，交通工具不是重点，重点是闯荡江湖和周游世界。最后，咱再寻一个山清水秀的地方，买下一栋别墅，退休养老。亲，你是不是忘了我现在的身份是在端朝的皇后了？反正你俩也是新婚，离了呗。把皇帝休了，你就不怕他面子上过不去，一气之下派人追杀咱俩啊？怕个毛！你姐妹我可是要成为武林高手的人，时机一到，你大胆修复便是。那渣男如果敢派刺客来杀你，来一个咱砍一个，来2个咱砍一双。瑶瑶，你说的对，咱不纠结了。从今儿起，我呢一门心思认真搞钱，你呢一门心思专心练武。等到你怀里这存钱罐填满之后，咱俩便一起筹划筹划待在立功这事儿。这就对了嘛。对了，阿宁，刚才你与那阿宽聊得如火如荼，可有想好除了那怪味花生米之外，还卖点别的什么了吗？暂时没想清楚。不过这宫里的工人大半夜站岗，经常会觉得肚子饿。我如果能研究出一种价格便宜、方便快捷且味道不错的食物，想必会比那怪味花生更为畅销些。阿玲，要不方便面考虑一下？我去试试看。大晚上的，我试试看。大晚上的，瞎忙活啥嘞？等过2天，把那200包怪味物理米交给阿宽算是，让他给咱院里补点原料。你再研究也不迟。睡觉。阿宽哥，这种小事儿怎么能劳您亲自动手呢？我来。阿宽哥，听说东西是从你这儿流出来的，帮个忙，卖兄弟2包如何？存货前2天就卖完了，我现在手头上是真没货了，预定的单子都已经排到3个月后了。我猜到这东西会火，但万万没想到200包的货1天就没了。我一个刚进宫的新人，碍于人情，提前应下一大堆单子，这饥饿管理玩砸了。就不能想办法多弄点吗？我也想加单啊，可皇后娘娘明明白白说过，1个月只做200包，再多只能等下个月。那可是皇后，我敢拿刀架在她脖子上催吗？海快公安，阿宽，入夜后来我房里一趟。海总管找你，阿宽哥，你发达了。像海公公那样的大人物，连我的名字都记不得，瓜打个屁！海公公找我，绝对是为了怪味花生。福兮祸矣，东西太火，简直是催命符啊！说说看吧，最近2日这宫里头实行的东西究竟是怎么回事啊？海公公，这是我答应过那位贵人不能说的。哼，身为内务府的人，你不会不知道，私自将宫外的东西偷进宫中来卖，是抄家掉脑袋的重罪。你这是要义气呀，还是要脑袋呀？这事若真已到了掉脑袋那一步，公公也就不会在这内府里私下召见我了。阿宽自从入了这内务府，时时刻刻都受公公庇护，这点心意还望公公笑纳。哼，你以为我是眼红你手上的生意，想贪你这点钱银？阿宽自从入了内务府，在海公公手底下当差，事事都受海公公提点。不管海公公如何看待阿宽，反正在阿宽的心里头，一直都是将公公当成师傅来看待的。这徒弟赚了钱银，拿给师傅买茶喝，不是天经地义的事儿吗？当年一同进宫，如今赵喜那老东西有人养老送终了。我说不爱慕是假，只是人心凉薄。徒弟太蠢吧，教起来费劲儿；太聪明吧，又怕心术不正。眼下这小太监阿宽瞧着倒机灵，这番话简直戳到咱家的心巴上了。你这小子，我有些口渴了，你去端碗茶来吧。真不肯说？海公公，我答应过。拜师茶都喝过了，你叫我什么？啊，师傅，
跟师傅说，这东西到底是从哪儿得来的？你莫不是以为我收你为徒，问你这玩意儿的出处，是为了从你手头上抢生意吧？你可知这东西如今在这后宫风头太盛，而它的出处却又来路不明。回头一旦被上头的人问起，若给不出一个合情合理的解释，整个内务府多少脑袋都不够赔你掉。此物的出处，弟子可以同师傅说，只是还需师傅向弟子保证，绝不将此事告诉给旁人。这徒弟空有一些小聪明，可惜了，格局太小。区区几包花生米的出处，还搞得神神秘秘的，让我跟着发誓。这东西是弟子找冷宫中的皇后娘娘拿的。什么？没骗你，这东西真是皇后娘娘给的。把东西停了，从今儿起别卖了。怕是不行，我按照娘娘的意思限量供应，谁成想这么受欢迎，不少没买到的提前找我塞了钱银，这订单已经排到3个月以后了。你呀，简直贵人之间的事，是咱们这些做奴才轻易能够掺和的吗？我不但掺和了，我还和皇后娘娘在同一张桌上吃小龙虾来着。师傅，这事儿我已经向您全部交代清楚了。我如今是您的弟子，回头若真出了什么事儿，您是不会见死不救的，对吧？我现在只想把刚才喝的那杯茶吐出来，然后再把你一脚踢出内务府。能说这话，说明不会见死不救了。说说看，皇后娘娘那边是什么意思？皇后娘娘被贬冷宫，虽说封号还在，但阅历被扣了。娘娘研究这东西，起初是想自己挣2钱银试试，但娘娘转念一想，冷宫若是因这东西的缘故门庭若市，难免会引得陛下诸多猜忌。于是机缘巧合之下，娘娘便托我出面经营此事。听你的意思，你做这些事儿都是为了皇后娘娘的吩咐啊？对对对，这东西既然并非宫外之物，回头上头问起，倒也谈不上论罪了。你得空便去找皇后娘娘跟前问问清楚，若她仅仅只是懒得自己经营，才将东西交由你来卖，回头上头问起，你只需说出自己是替娘娘办事，自然能把咱内务府摘得一干二净。若是不愿意让陛下知道这些东西出自他手，你便同他商量，寻一个信得过的人，让娘娘把做这些东西的法子全部交由内人之手。回头陛下若查，此事自然也与娘娘那边没有关系。可皇后娘娘好不容易研究出来的东西，轻易能把配方交出来？皇后娘娘眼下最缺什么？钱银。你每月按时按例将钱银给皇后娘娘，她能不答应？那师傅以为让谁去学比较合适？这事儿自然应当等到你同皇后娘娘那边商量之后方能决定。你切记，不仅你信得过，最重要是皇后娘娘信得过，明白吗？明白，师傅此番教诲，弟子铭记于心。从今往后赚的钱银，一定多多拿来孝敬师傅。油嘴滑舌，我能稀罕你挣的那点钱银？回头我就去赵喜跟前嘚瑟我这孝顺徒弟。母后，有人找你。瑶瑶姐。会不会力道太轻没引起注意？我为什么没有嗖的一下到院内？莫非是我把暗号记错了？早知道就该找常三一起来了。你是来找我母后的吗？对对对，我母后和瑶瑶姐姐近日有点忙，你如果有急事找她，便自己想法子翻墙进来吧。这我明明记得前几日来这冷宫，分明是嗖的一下就进去了呀！需不需要哥几个搭把手帮帮你？那可真是太感谢了，大兄弟，你这脚怎么回事？甭提了，里头那位小瑶姑娘，起初下盘不稳，空有花架子，哪曾想这姑娘一日比一日进步神速，力道一日胜过一日。我今早同她切磋，一时大意，提剑挡刀的时候，不小心把脚给崴了。看来看守冷宫也不是件容易的差事啊。嗨，本来哥几个一开始都懒得搭理他，是皇后娘娘说，只要陪小瑶姑娘打架，就能在冷宫蹭饭吃。多谢大兄弟，能来这冷宫的都是娘娘自己人，跟咱哥几个客气个什么？行，早早去把笔墨纸砚拿来。若得了这配方也还是学不会，你别让那人来这院里，我亲自教他2天也行。皇后娘娘，您这格局，活该您挣大钱啊！不知娘娘以为这方子交由谁来？瑶瑶，配方这事儿你怎么看？常来咱这院里来，统共就3人，你觉得谁合适？裴行川，小爷这炸花生的姿势帅吗？裴大统领是4大世家裴家的嫡系长孙，家里不缺钱银。我缺跑宫里来当后卫统领。他爹嫌他惹是生非，不是欺负户部侍郎的儿子，就是打了礼部侍郎的孙子，特意到陛下前给他讨了这个差事做，磨磨性子，省得他霍霍别人。难怪他不像个大统领，原来私下里竟然还是个为祸四方的富二代。该说不说，他来冷宫蹭饭，没收他钱这事儿，多少有些草率了。说服常小哥这事儿，就交由你来处理了。还有一事想同娘娘商量，这东西如今在宫中很是时兴，娘娘先前给的那200包，不到1天就卖完了。眼下我因着要应付人情的缘故，身上已经压了一堆预定的单子，
既然供不应求，那就加大产量呗。反正配方都已经交出去了，今后守在锅边炸花生米的那个人也不是我，多大点事儿。可娘娘先前不是说每月只限量供应200包吗？种田讲究因地制宜，做生意讲究因时而制。若是买的人太少，做多了也浪费；买的人太多，做少了难免招来怨怼。每月究竟应该做多少、卖多少，还需你根据具体的市场行情来决定。除此之外，若一个人制作的产量实在供不应求，还可以将这配方拆成多份，按照流程交由多人分别制作，从而节约时间成本，扩大生产规模。什么？娘娘让你把配方交给我？你嚷嚷什么？这玩意儿现在在宫中的定价是35刀桶，娘娘拿20刀，除去成本，剩下的咱俩各分一半，成不成？给句痛快话。学我肯定是可以，只是这制作过程过于繁琐，我白日里要守在御书房站岗，只有晚上。娘娘那边还帮忙想了个法子。什么法子？娘娘的意思可以把这配方拆开找人来做，但具体如何操作我没听懂。我明白了啊，咱们可以先将配料提前混合好，然后找一个人负责搅拌，再选一个人守在锅旁负责控制油温和复炸，最后多找几个人称重打包。原来如此，那找人就交给你了。为什么是我？你师父是宫中太监总管，日常除了伺候陛下饮食起居，还负责宫中太监的岗位调配。你是他徒弟，找他讨几个人使唤不简单。你确定这事儿我能找我师父商量？问题不大，这主意一开始还是我师父帮我出的。等会儿，你什么时候有师傅了？昨天。你师父谁呀？内务府总管海公。既然海公公也掺和这事儿，那我去找师父开口要几个人使唤。师父看在海公公的面子上，应该不会一边骂我蠢，一边给我脑瓜崩了。那行，我明儿当完差去找我师父问问。现在就去？这么着急吗？赚钱这种事情不积极点能合适吗？被预订单压得喘不过气，我恨不得现在马上变出一堆怪味花生米来。那，你陪我一起去？行，走。大福耗子，你这是又贪着什么宝贝？瞧瞧你脸上的褶子，都笑成一朵花了。我说，咱俩都是半截身子埋黄土的人了，你怎么还改不了叫人绰号这老毛病？堂堂内务府总管有个大福耗子的绰号，若是传到太监堆里，我不要面子的吗？私下教教咋了？我这屋里又没旁人，说说吧，究竟遇着什么宝贝儿，把你乐成这样？我收徒弟了，看到没？我徒弟孝敬我买茶喝的。哟，哪个宫里当差？叫什么名字？大福耗子这么怕麻烦的人，居然也有了徒弟。师傅睡了吗？进来吧。师傅，您怎么也在这儿？师傅，原来你徒弟是这小子，他我倒是有印象，和我徒弟同一批入宫，圆滑机灵。不知为何，隐隐从这二人的身上看到了当年我和福耗子的影子。师傅，这事拨几个人给你拆拆，不是什么大问题。不过这事儿你既然想找我帮忙，总得跟我交代交代这配方的出处吧？这东西是弟子家乡那边的特产。小兔崽子，这些小辈儿不清楚，宫里的老人却门儿清。赵喜之所以收常三做徒弟，主要常三与赵喜是同乡，你拿特产骗你老乡师傅，合着这件事儿，整个屋里就我一个不知情。大福耗子，说说吧，怎么回事？都说了让你别在小辈跟前叫我绰号，你个没长记性的四喜丸子！你先到屋外待着去，没我的命令不许进来。是，好。你刚刚在我徒弟面前叫我什么？四喜团子？是你先在我徒弟面前叫我大福耗子的，还不老实交代？这东西到底是从哪儿来的？皇后娘娘跟前拿的。什么？皇后娘娘？你在宫里大半辈子都白活了吗？小辈不懂事，你不阻止便算了，竟也跟着瞎胡闹！贵人间的事儿是咱们轻易能够掺和的吗？这事儿万一引起了陛下的注意，上头下令一查，几个脑袋够你掉的？你师父骂我师父这话，师父骂我的话一模一样。这两人这么默契的吗？复制粘贴的台词是吧？我徒弟，你徒弟都掺和了，怎么着吧？有本事你到陛下跟前去举报啊！再不然把这配方还给皇后娘娘啊！你少拿话激我！去陛下跟前举报自己的好友和徒弟，这不是纯脑子有毛病吗？把配方还给皇后娘娘，这跟断人财路有什么分别？沈月不日便要回京，一旦沈家军入京，陛下定会下令让皇后娘娘搬回中宫，届时收拾一个下人跟收拾一只蚂蚁似的。既然这事儿没得选，
哎，门口那2个听墙角的，还不赶紧滚进来，把这事儿给我讲清楚。所以你一早就在私底下往冷宫娘娘跟前送东西啊？不是师傅教的吗？私下无人处，能帮忙的地方尽量帮。这忙帮着，连带着我的身家性命也一同给帮进去了，我都想换徒弟了。我以为挑个老实的胜在稳妥，稳妥个屁！闷不吭声就把我拉下水，临了还给我补一刀。咱们这位陛下天生便有一副九曲玲珑心肠，此事若想瞒天过海，从一开始便应当将你们2人在这宫中贩卖怪味花生的事儿透些给陛下听。不过若想不着痕迹地提起此事儿，还得寻个合适的由头，还不可以透得太细致，否则显得有些刻意。弟子不是故意的，主要是这些日子干活干的实在是太累了，还请师傅。怎么回事？陛下跟前当差也敢打盹，活腻了！为师怎么教你的？叫你少管闲事儿。可是师傅，徒弟就这一个朋友。嘘，小点声。若因这事儿吵着了陛下用饭，仔细你的皮。怎么回事？哼，陛下问你话呢，快说。回陛下的话，前些日子奴才因过生辰，寻思手头上没什么拿得出手的东西招待朋友下酒，便借了御膳房的地儿，炸了一锅怪味花生。阿宽吃了，分给旁人，一不小心便在奴才堆里实行了起来。不少人找阿宽要，还塞钱银，阿宽没办法就找我。奴才白天里站岗，晚上还炸花生米，又繁琐又费时，夜里没睡好，便被师傅骂了。陛下贤明，还请别打我板子。我经常打人板子吗？朕为求将来青史留名，走的是贤弟路线，明面上可是从不随便打人。他刚入宫没2月，奴才给他立规矩来着，便经常拿打板子这事儿吓唬他。起来吧，回去睡个好觉，养好精神，在我跟前伺候。你还不赶紧多谢陛下！谢陛下！刚才那是你徒弟，怎么不挑个机灵的？回殿下话，他看着虽笨，却实诚。规矩老奴可以慢慢教，心眼实诚的放在陛下身边，老奴走后也放心些。走？要去哪儿？陛下，奴才老了，再过几年，老奴到茶杯都端不动时，陛下身边总该有个趁手的使唤不是？陛下若是不喜欢，回头奴才换个聪明的。不必了，就他吧，实诚的，用着放心。那什么花生的事，回头你插几个粗使能干的帮帮他，省得他白日里总打瞌睡。要不干脆让他停了吧，横竖也赚不了几个钱银。事儿既然要做，便把它做得漂亮些，正好也能磨练你那徒弟的老实性子。忠心固然重要，可若太蠢，朕用着也不顺手。历练锻炼也好。老奴替常三多谢陛下栽。惨了！这便是皇后娘娘您此前说的新产品，不容易啊！我等这玩意儿已经等了好些天了。这什么？销售额下滑算什么？只要娘娘出手，必是王炸。方便面。不同于怪味花生有配方草，才方便面。可是我这些日子凭感觉一步一步翻车摸索出来的亲骨肉啊！看起来丑不拉几的，你确定这玩意儿能好吃？面条而已，能有多好吃？试试看不就知道了。我这次一共准备了6种口味。这是什么？脱水蔬菜包。脱水蔬菜？什么鬼？那这个呢？调料包。干嘛？小姚姑娘这是在泡面啊！这东西要用水泡过之后才可以吃吗？你要想干吃也行。原来如此，泡它！开盖。这东西看起来怪怪的，闻着来味贼大，吃起来竟然筋道极了。这该死的美味，跟我平日里吃的软塌塌的面条完全不是一个物种。娘娘，您简直就是全端朝最聪明、最厉害的人。这东西能让小爷带点回家孝敬老爷子吗？哦，好厉害！还可以吗？牛逼他老爷跟牛逼他们牛逼到家了啊！没错，就是这个味儿，吃的我都有点想家了。味道完全不一样，这哪里是方便面，这他妈是商机，是钱银啊，有没有？成功了！接下来只需要将制作泡面的方法分成多个步骤，交给常三量产化管理，阿宽统一经营销售，而我就可以在这冷宫里躺着数钱了。兄弟，有没有闻到一股什么味儿？闻到了，好香啊！肯定是咱们这位冷宫娘娘又研究出新东西了。好香啊，好想进去蹭口饭吃。这不好吧？
咱俩可是负责看守的守卫啊！皇后娘娘，您是有什么事儿要吩咐吗？多谢娘娘。上辈子作孽，这辈子做嫔妃，如今这日子真是越发的无趣了。娘娘千万不要自暴自弃，这什么味儿啊！回禀娘娘，都怪奴婢贪嘴，今早吃了2桶老坛酸菜味的方便面，这才不小心。方便面，这是何物？这是一种在我们下人里兴起来的美食。娘娘要试试吗？娘娘，这是线下下人里实心的吃食，说是味道极好。真有你说的这么厉害？那试试。反正闲在这宫中，陛下也不会来看我，打发时间罢了。这东西味道还真是不错，做起来麻烦吗？回娘娘的话，不麻烦的，现成的调料蔬菜包，拿开水泡一泡便能吃了。味道不错，容易储存，食用方便。沈将军回京没？回娘娘话，按照荣家传来的消息，依着日程，大将军抵达京城的时日，约莫不过5、6天的功夫。可是那冷宫有蜜蜂哎！那日裴统领已经带着冷宫守卫围剿了蜂巢，不会有事的。只要娘娘想做，一切便都来得及。行吧，反正日日守在这云光斋里，也守不出什么前程来。你再去多帮我准备一点这东西，回头我带上这个，再去冷宫皇后娘娘跟前试一试。岑白在此一拘了啊你！母后，这东西一定要比字督主才可以吃吗？你不懂，这玩意儿一旦失败，味道比生化武器厉害多了。当然了，成功了也不见得比生化武器好多少。母后，生化武器是什么？一种冷门兵器的名字，嘎人不见血的那种。吃一堑长一智，今日特意挑了件素的，连一个香囊都没有配，我就不信还同皇后娘娘搭不上话。把门打开，本宫要找皇后娘娘叙叙旧。沈姐姐，妹妹我来看您了。你们，娘娘，来人救驾！快来救驾啊！齐家回宫，赶紧回宫！不错，就是这个味儿，真随啊！不认识，莫名觉得有点熟，但又没啥印象。看来母后说的是真的，冷门兵器，嘎人不见血。陛下为了朝政之事，日理万机，当心别累坏身子。臣妾今晚备了莲翅酥，陛下晚上来用膳吗？爱妃有心了，朕今晚一定来。朕先去上朝了。前些日子暹罗那边进贡了2匹飞霞锦，朕已经让司衣坊那边照着你的尺寸连夜裁了2件衣裳，一会儿有内务部的人给你送来。多谢陛下赏赐。陛下，爱妃还有何事吗？臣妾无事，陛下快去上朝吧。娘娘还是没能寻着机会跟陛下提废后之事吗？我复宠的这10日里，陛下看似对我恩宠有加，然而赏的却尽是些衣裳、首饰这等无用之物。皇后被贬冷宫都已经1月有余了，莫说废除皇后之位了，便是协理6宫之职，她在我面前也未提分毫。陛下心机深沉，若我寻不到好时机，便贸然向她提起废后之事，只会引来她无端的猜忌，重蹈此前失宠的覆辙。可是娘娘，没时间了。万家那边传来了消息，沈将军最多5日便会回京。他一回来，皇后娘娘那边势必会被陛下循着由头迁出冷宫的。怎么会这么快？那些边关留废不过是乌合之众，沈月带兵多年，对付留废自有些雷霆手段。咱们好不容易才哄得陛下将沈皇后打入冷宫，若她从冷宫出来，下次再想送她进去就难了。看来只能兵行险招了。娘娘可是有主意了？你寻一个从前在皇后宫里当过差的，在沈皇后日常吃食上动些手脚，只要她嘎，皇后之位便再无威胁。娘娘可知，此事查出任何蛛丝马迹，等待万家的将会是灭顶之灾。难道先前我假运栽赃之事被查出，万家便不会承受灭顶之灾了？沈月手握重兵30万，想要在沈凌活着时拿到皇后之位，单凭恩宠远远不够，除非万家能给陛下的利益更大，
将我说的一字不漏全部传回去，具体如何行事，全凭我爹做主。杀皇后，这可是要诛九族的死罪啊！万一被发现，万一……哎，季大哥，你不是在朝露店打杂吗？今日怎么得空来冷宫送饭？常小哥，你怎么走路都没事的啊？没事吗？还好吧。对了，你怎么给冷宫送饭来了？是得罪了贵妃娘娘，所以换差事了吗？我哪是得罪贵妃娘娘，我是被贵妃娘娘派来当杀手的呀！日常负责送吃食的小兄弟今天吃坏了肚子，正巧被我碰上，便帮他把这差事揽了下来。这样啊，正好我也要去冷宫，要不然一起。季大哥，近日有没有吃方便面啊？方便面是何物？我天天战战兢兢，哪有功夫关注其他东西？发现极其罕见的未开发下沉市场，销售目标锁定。方便面你都不知道？那就是它，此物在宫中甚是时兴，便宜卖你尝尝鲜。您尝尝这个，绝对是宫里独一份的。不是，我是来冷宫嘎皇后的呀。这个时候跟我推销泡面，这冷宫外面的画风到底是怎么回事啊？这招数是阿宽教的，想要把产品卖出去，便要用最亲切的话语拉近与客户之间的关系。自从接下这个投毒任务，我便知道必死无疑，连顶罪的台词都替我想好了。我不想因为泄私愤而嘎，可不接任务，宫外的母亲也会嘎，横竖都嘎。听安排，至少能保全母亲。要吗？买的话给你打折，打骨折哟。吃这个会耽误我送饭吗？不会。唉，那好吧，多少钱银？原价是30刀铜，你给20刀铜就成。若觉好吃，记得多帮我向朝露店的兄弟推销哦。推销？我都要去嘎了，哪来的命推销？这个怎么吃啊？泡水，干吃都可以，要不还是泡水吧，分量足些。走，我陪你一起去给娘娘送饭去，顺便再找她借一勺开水给你泡面。季大哥，人呢，甭管遇到什么坎儿，咬咬牙翻过去便好了。被迫毒害皇后，事后得主动顶罪，这个坎儿，你要我怎么翻？正事儿，给娘娘送饭呢。请，这冷宫的守卫怎么跟他跟亲兄弟似的？娘娘，饭送来了，有热水没？介绍热水泡个面。有我啦？没，我刚卖了份泡面给帮您送饭的季宇小哥，寻思帮他泡来着。锅里烧着，我手头上没空，你自己舀去。得嘞。这位是皇后娘娘，这是在干啥呢？煮叫花鸡？哦，不对，叫花鸟，叫花货。反正一会儿瑶瑶和早早带什么回来，就用你把锅什么来烤。内务府那边没送东西来吗？怎么吃个肉还得出门打猎？有阿宽在，怎么可能不送？这不是吃腻了家常菜，想搞点野味吗？想不到这东西看起来怪怪的，吃起来还蛮好吃。一想到这东西是我的断头饭就难受。要是万贵妃也能像皇后娘娘这般平易近人就好了。等会儿，食盒，吃面就吃面，急什么食盒啊？那个食盒送来的东西。你说那玩意儿，说来惭愧，娘娘一般用那玩意儿喂鸡，冷稀饭、硬馒头什么的，用来喂鸡可好了，下的蛋都比内务府那边送来的大些。娘娘平日从不吃宫外送的食物吗？完不成任务，不仅我要嘎，宫外的老母亲也会嘎。以前院子里东西是会吃，主要后院种的蔬菜长势太好了，韭菜割了一茬又一茬，加上内务府那边3不5时总往娘娘跟前送东西。瑶瑶姑娘又是个闲不住的性子，隔3差5便带着3皇子上树鸟窝，下池摸龙虾。你没瞧见门口那2守卫脸都比寻常守卫更圆一些吗？怎么办？投毒的食盒，皇后娘娘日常用来喂鸡，我拼尽性命，难道就只为了毒死一只鸡？既然投毒的食盒注定拿来喂鸡，要不然等吃完泡面，我直接拿匕首刺杀好了。瑶瑶姑娘，你这身法越发飘逸了呀！略有小成而已。哎，这是谁啊？这位是季宇，送饭碰巧被我遇上了，便给他推销了方便面。这位小哥，要不要留下来一起吃个饭啊？多谢，天助我也，正愁寻不到机会刺杀。阿娘，被黑到了，你把火好了吗？这白鹤，该不会是碧玉轩新贵人院里的吧？不会的，这白鹤是我和瑶瑶姐在冷宫捉的，
应该是只无人饲养的野鹤才对。无人饲养的野鹤，你们是如何抓到它的？很简单的，瑶瑶姐姐随便捡个石子儿就把它砸晕了呀。这么草率的吗？小瑶姑娘会武功，当初我第一次见她，差点被她摁在地上捶。自从姐姐拜师后，天天找门口守卫练功夫，现在的身手厉害得多。自杀个屁！那他妈是送人头！久等久等，放纵过来！昨个一早，这院里的白鹤便只剩一只，这都已经2天了，照理说也该回来了才是。君心有意鹤成双，君心无意形影单。就连白鹤也暗示我，陛下今后不会再来这碧玉轩听曲了。这野鹤长得还挺肥的，对吧？不肥我都懒得抓它。我终于明白了，把毒下在冷稀饭里去毒娘娘，是多么荒谬、多么不靠谱的行为！有他妈这种绝世美味的烤鹤，谁还会去啃那个破冷馒头啊？开动！姬大哥在哪个宫当差啊？回娘娘话，奴才在着陆殿当差，多谢娘娘赏赐。坐吧，不用总端着外边尊卑有别的那套规矩。你拘谨，我看着也别扭。刚才吃的方便面，吃得可还习惯？自然是极好的。你回头若是还想吃，便去内务府找阿宽，一次性多买几份，还送怪味花生米。皇后娘娘吃着呢。想蹭饭就直接过来坐。那就多谢娘娘啊！忽然好想来冷宫当差啊，不仅不会被威胁身家性命，还能有野味吃。季大哥，你这究竟是遇到什么事了？这已经是我今日第3次问你了，要不要考虑说出来？我帮你想想办法。阿宽说帮客户解决问题，要拉近与客户的关系，从而卖出更多商品。这季宇吃完泡面后一直唉声叹气，迟迟不说回购的事儿，绝对是有问题。你帮不了我的。万贵妃是何许人？弄嘎个太监跟弄嘎只蚂蚁似的，跟你说就有用了。你知道今日为何是我来送饭吗？因为送饭的那位兄弟闹肚子呗。这食盒里下了毒，我今日是奉命前来毒杀皇后娘娘的。毒皇后娘娘要是没了，我们会被调到别处，到时摸鱼摸不成，吃的也不好。动皇后行，动食堂绝对不行。啊！毒皇后，人呢？我是被迫的。说吧，咋回事？万贵妃身旁的宅雀吩咐我，让我用有毒的石响前来送饭，回头将娘娘毒尬之后，再一口咬定因此前当差曾在皇后跟前受过委屈，为此怀恨在心，然后用藏在袖里的匕首自枪谢罪。万贵妃，谁啊？阿宁，你忘了，咱就是因为只害万贵妃服从指示的缘故，才被贬冷宫死过的。哦，是他啊。好吧，我对这人没什么印象。能有什么印象？我在冷宫活得滋润，连宫中有个陛下这事儿都给忘得差不多了，更何况是区区一个万贵妃。话说投毒为什么要找他啊？讲道理，就不能花点钱银找个专业点的吗？奴才若是不来，不仅奴才会嘎，连带着宫外的老母亲也会嘎呀。他或许觉得一个食不广富的冷宫废后根本用不着专业的吧。再说了，专业杀手向来是奉命行事，回头沈将军顺着杀手组织一查，万家能把自己拆干净？找季宇就不同了，他的老母亲在万贵妃手上，到时候只要他咬死自己与皇后有仇，即便沈将军想向万家发难，也找不到证据，不是？不容易呀，教了这么多天，这傻徒弟终于开始长脑子了。这样的放在小说里叫炮灰，在职场里叫背锅侠，惨就算了，大多还是连名字都没有嘞。话说之前我这么久都没事，如今这么按耐不住了，难道在这冷宫之外发生什么事儿了？旁人还好，元祖哥哥一来，定然会发觉我与元祖的个性截然不同，也不知道失魂阵这个借口能不能忽悠得过去。求娘娘开恩，看在奴才被逼无奈、坦白从宽的份上，给奴才指条活路吧。阿宁，龙哥还是放了？放了吧，瞅着也是怪可怜的。你爪子！娘娘，奴才就这么回朝禄殿，家中老母亲的性命肯定不保，求娘娘想想办法，救救奴才吧。
原本就因孙大将军回京捅的脑壳，现在更捅了。你奉命来毒我，虽然因为菜得口诀没成，可我也好心放了你不是？眼下居然还想让我想法子救你，早知道脸皮这么厚，刚才就不请你吃饭了。好吧，挪不动。求你了，娘娘！别把鼻涕蹭我衣服上啊喂！简直是要了命了！回禀贵妃娘娘，奴才昨个已经按照娘娘您的吩咐，亲自给皇后娘娘喂下了有毒的稀粥。这么说来，如今他已经死在冷宫里了，并未。什么意思？照理，皇后喝下那有毒的稀粥，理应吐血而亡才对。可奴才站在她跟前等了半晌，莫说吐血了，什么事儿都没有。奴才实在费解，昨儿回来便想向娘娘您禀报此事，奈何陛下歇在您宫中，只得将此事压到了今晨才报。你确定他吃下了你送的稀粥？娘娘手中握着奴才一家大小性命，奴才对娘娘的忠心天地可见，又怎敢欺瞒娘娘？行了，下去吧，下去吧。这药是你亲自放的。回娘娘话，奴婢真的有将那毒药掺在稀粥里。会不会刚才那奴才没说实话？回娘娘，他宫外的母亲还捏在万家手中，欺瞒娘娘这种事，谅他也没这个胆子。退一万步讲，他若当真出卖娘娘，向皇后那边投诚，此刻娘娘下令毒皇后之事，早该捅到陛下根上去了。奴婢怀疑，或许这药本身就有问题。你的意思是，太医院那边出了纰漏？若非如此，很难解释皇后在她跟前吃了有毒的食物，却依旧毫发未损。回头寻个由头，把那卖假药的姜太医的脑袋摘了吧。是。原来如此，设计为 X， 图为 Y， 一天了。阿宁，你说他回去之后会被万贵妃发觉他在撒谎吗？不会，从他的角度来看，纪玉若出卖他，定然投诚于我。按照宫斗剧的思路，此刻他毒我这事定会捅到皇帝根上去了。人证物证都在，我也能因此重回中宫。再加上我交给纪玉的那套说辞，虽说没有明着对准提供毒药来人，但该给的暗示一个不少。我估摸着他转头应该会被给药的那位老铁弄嘎。母后为什么不按宫斗剧常规思路呢？最初我还以为母后之所以会待在冷宫，是由于形势所逼，迫于无奈。但经过这些时日看来，我发觉根本不是。因为我懒。不错，回头让裴行川拿去宫外加工哈。嫂嫂，你母后是觉得大好青春理当用来搞钱茶饭，若是为了男人在宫里斗来斗去，属实是浪费脑细胞了。瑶瑶姐，脑细胞是什么？问你娘去。母后，脑细胞是什么？一种吃食，跟你赵家产吃过的面包差不多。母后若是回中宫的话，会比较浪费食物。走大！喂，打人不打脸，这话你没听过吗？谁让你偷袭？师徒切磋，怎么叫偷袭？这是什么玩意儿？9宫格，这图纸你带走，回头帮我去宫外打造一下。又想让小爷帮你跑腿，背着铁锅很影响我来去如风、潇洒自在的高手形象，好不好？事成之后，请你吃火锅。得嘞。话说，你这次怎么天都没黑就过来了？哎，别提了，小爷我今日休假，寻思在御坊楼听泉吃酒，结果遇着那憨批许成在调戏姑娘。小爷向来是个热心肠，路见不平，自然应该拔刀相助。于是你就找他干了一架，而且打输了。开玩笑，小爷我武功第2，要不是他带的人多，我怎么可能会输？再有就是，我当时手里没带兵器。我刀呢？借了你这么久，该还我了吧？自己弱鸡，赖兵器什么事儿？阿宁，把刀给他，回头我弄把更好的。破刀，还你！哼，你能送他一把更好的？知道当初为了这把刀花了多少钱银吗？多少？一把破刀能有多贵？银1000刀。一把破刀居然卖这么贵！我说怎么劈柴劈得如此顺手？这可是京城铁匠张的手艺，刀身由千年寒铁所制，经过9981天炎火锻造，刀刃锋利，吹毛断发，能不贵吗？娘娘，您在吗？服我太难了，娘娘您有所不知，自从这方便面流入宫中，我每天在内务府简直忙得脚不沾地。今日总算得空闲，便赶来这院里给您送钱银了。喏，一共是银3000刀，娘娘您收好。作为一个冷宫气候，分分钟月入3000刀银，这合理吗？这是这半个月的账本，
还请娘娘过目。等会儿，合着3000刀银还只是半个月的。早早，过来帮我算算账。娘娘，这银票您不收着吗？阿宽小哥，你认识京城的铁匠张吗？城西打铁的老张，自然是认识。我想给瑶瑶打把刀，你拿着这些银票去找那位铁匠老张，一定要是最好的那种。娘娘放心，他与我有些交情，包在我身上了。一把刀50，娘娘是觉得50刀银太贵了，回头我找他杀价。50刀银居然还能杀价？你确定这刀是最好的吗？那必须的呀，老张的手艺全京城数1数2的好。不过这货喜欢看人下菜碟，他铺里的刀卖的是比旁处贵些。若是瞧着不缺钱的，竹杠更是往死里砍。同样的刀，卖上1000刀银也是常事。大渊中，一把破刀卖1000，那些不缺钱的族不会起义吗？要不说人聪明呢，刀卖的贵，噱头自然也少不了。什么千年寒铁啦，经过9981天炎火锻造啦，刀身锋利，吹毛断发啦，花里胡哨的说辞一套一套的，一忽悠一个准儿。那刀上的寒气，总归是做不了假吧？我当时专门摸过的，那铁矿通铁生寒，上头还冒着冷气。开玩笑，整个端朝都没有1000年的历史，他上哪儿整那么多千年寒铁去？材料就一般的生铜熟铁而已，平日里这些材料都放在冰窖里储藏，回头拿出来忽悠人的时候，可不就触手生寒，滋滋冒冷气吗？也就傻子才信。那9980天炎火锻造呢？当初我足足等了2个多月才拿到的，说明当时他手里的活多，想托公情。反正肯花1000刀银锻一把刀的蠢货，多数也是不缺时间的。那吹毛断发总归骗不了人了吧？50刀银一把的一样有这效果。这货虽然喜欢骗人，他锻刀技术的确是一流的。凡经他手锻的刀，每一把，都吹毛断发。不好意思，我没认住，你们继续。他这么干，就不怕摊子被人掀了吗？怎么会？这皇城脚下贵人多，他手头的东西再好，要是卖的不贵，那些个有钱人未必肯相信他的手艺。有句话怎么说来着？哦，良心老张，不坑穷人。母后，账本看完了，3000两刀银没错。所以裴叔叔，你就是阿宽哥哥口中那种人傻钱多的主吗？怎么可能？裴大统领这么聪明的，怎么可能花1000两刀银去买一把刀呢？那个时候不早了，我还得回内务府卖方便面。娘娘放心，刀的事交给我，回头我一准给您砍个好价钱。别笑了，敢把我当猴耍，回头我就去掀了他的摊儿。千万别，人家的刀确实好，你若真去了，回头再想买把好刀，可就找不着去处了。就是，师傅你放心，你被坑了1000两刀银这事儿，我们保证不往外说。哼，真想着面铜镜给你看看，你这张脸都快笑烂了。哼，说起来，沈月也快回京了，回头小爷就去问问他的刀花多少钱买的。原主大过然要回京了呀，除却担心掉马甲以外，更让人脑壳胖的。自沈月回京之后，这宫中格局的变化，我如今苟在冷宫，小日子过得很是舒服。若沈月回京之后，以剿匪立功为由，让皇帝下旨让我重回中宫，不仅会打扰我如今滋润的冷宫生活，还会让沈月因为我戕害皇室的缘故，欠下了狗皇帝人情，受渣男拿捏侧捕。裴大统领，若我哥回京，你能不能让他在面圣之前先来我这一趟？小爷我堂堂大统领，怎么可能去做你和沈月的心事？不去，除非一顿9宫格火锅，变态辣的那种。先前答应帮你找铁铺打造铜锅，你好像就说过要请我吃火锅。同一顿饭能帮2次忙吗？先前答应请你吃一顿普通的火锅，帮忙送信后，我请你吃一顿豪华版火锅。这两者有什么区别吗？区别可大了，10个菜一顿和20个菜一顿，能一样吗？聊什么呢？院里今天怎么这么热闹？再聊我是大元宗，只花1000刀银吗？火锅，我们再聊一顿火锅加几个菜这事儿。这狗徒弟明明说绝不往外说，结果下一刻逮着常三就拿我开涮。哼，明天给他的练习量再翻1倍。行了，小爷这就去帮你把制造铜锅这事儿给办了。再见。火锅？娘娘这是又研究出什么新鲜花样了吗？其实这院墙外也应该放一堆柴堆才是，从外头往这里头翻墙的时候，才好有个垫脚的。那样的话，我这被求冷宫思过，是不是嚣张了些？娘娘，这就是新产品螺蛳粉吗？嗯，这东西
用淘米水泡几天就可以开坛使用。切记，陶罐要用开水烫过。配方交到我手上，还请娘娘放1万个心。万贵妃花了大价钱请我出山，区区一个冷宫废后，我3秒钟就能摘下她的脑袋。娘娘这是在弄什么东西？瞅这手笔，不太像是娘娘院里的，倒有点像是常小哥那边出来的。还好吧？这2日着凉，现在整个鼻子都是堵的，根本闻不到那酸酸的半点油臭气息。皇后娘娘，救命！出什么问题了吗？娘娘救命！这东西太臭了。走，我陪你看看去。瑶瑶，要和我一起过去吗？我不要。走吧。说起来，我虽然是这美食加工厂背后的大股东，但参观厂子倒是头一场。不过是酸笋而已，虽说味道是大了一点，但是真的有如此夸张的效果吗？娘娘到了。皇后娘娘，万福金安，娘娘千岁。不必在意这些虚礼，你们该干嘛干嘛去。好的，娘娘。这气味都辣眼睛了，皇后娘娘居然面不改色。这酸笋翻车了呀！娘娘，何谓翻车？就是坏了，不能用的意思。倒掉重来吧。倒掉？这些东西光是装在坛子里就已经臭味熏的整个冷宫都是。若是将它们全部开坛倒掉，怕是整个皇宫都要被这股味道笼罩，直接原地灭国啊！娘娘，这东西往哪儿倒啊？直接倒茅厕的话，估摸着这冷宫的侍卫们大半个月都没办法上厕所了。冷宫空置的宅院这么多，你巡一宽敞无人处，安排人挖个大一点的坑，把这些东西倒进去埋了吧。哦，对了，顺便再在上头撒点菜种，正好可以用来做肥料。好的，娘娘。还好我聪明，找了娘娘来。若是等这坛里的东西再过2日，只怕这味道更上头。来人啊！常公公，什么事儿？多找几个人，寻一个空旷点的院落，把土坑挖深一点，将坛子里的东西倒进土坑里，再用土掩上。对了，你去找内务部的宽公公，让他拿些菜种过来，回头把菜种撒土坑上头。要不怎么人是皇后娘娘呢？看看，这面对如此恐怖的恶臭气息，面色不改闲庭信步的气度，优雅，太优雅了。你在院里还有笋吗？有的。走，再做一坛给我看看。这坛酸笋之所以会翻车，肯定是哪个步骤有问题。还做啊？放心，这东西不翻车的话，没那么臭嘞。还挺有那么回事儿嘞。等一下。怎么了吗，娘娘？这刀之前切过什么吗？回娘娘话，方便面中的牛肉粒就是用这刀切的，此刀极为锋利，切肉切笋都很利索。烧一锅开水，把这刀和这木板烫一烫。是。娘娘，为何要用开水将这刀与木板烫烫？若是说先前之所以会翻车，主要是因为酸笋坛里混入了杂菌，没接受过9年制义务教育生物课程的他们肯定是听不懂的。因为用干净的开水烫刀与木板，也是这秘方中的一个重要步骤。7天之后再开坛，若没有翻车，今后这酸笋便按照今日的步骤来做。若是翻车了，不，上一世拍摄螺丝视频时翻车无数。对于制作酸笋这种事，老娘还是很有自信的。多谢娘娘提点，这东西还真挺难的。安啦，成功一次之后，后面就好做了。以前做错事经常被师傅戳脑门，皇后娘娘竟然如此温柔。我暗自下定决心，一定要将酸笋制作出来，把螺蛳粉销入宫中，才不枉费娘娘对我的鼓励与期待。天知道，我之所以态度如此良好，是因这2天感冒鼻子闻不到味儿了而已。此地距京不过5里，将军可是想将大军安顿在此处？敖灿，我将在。你在此处带军安营扎寨。许烈，你率30精锐随我入京。驾！城中不得骑马入内，哪家富二代在京郊纵马？将军，恭领沈将军回京。嗨，老朋友。喂，
好歹是相识多年的老朋友了，见了面连招呼都不打的吗？哎，我问你个问题啊，你手里这把长刀多少钱一把呀？裴统领，请自重。好你个沈月，一回来就摆脸色。要不是沈凌求我来找你，你以为小爷我稀罕搭理你吗？阿宁怎么了？哼，求我呀，求我就告诉你。走！靠，以多欺少，你是不是玩不起？沈凌到底怎么了？告诉你也不是不行，不过你先让他们把刀撤了，事后还得告诉小爷你手上这把刀到底花多少钱一买的。沈宁因为吃害皇嗣被陛下贬入冷宫了，他拜托我在你入宫面圣之前，一定要带你去冷宫见他一面。去冷宫见他？外臣如何入宫？自然是随我这个禁卫大统领一同前去啊。择日不如撞日，不如今夜就去吧。你现在总该跟我说说，手上这把刀在哪儿买的，花了多少银了吧？城西铁匠张的手里。很好，同一家店买的，这货多半跟我一样也被坑了。花了多少银？他说此刀若能随我入边关御敌，行保家卫国之事，是这把刀的荣耀，也是对他手艺最大的肯定，所以没收我钱银。他没收钱，居然白送！小爷花了1000刀银买的刀，他送给沈月，那冤种是我！原以为这货所说的随我一同前去，是准备借职位之便，用令牌带我混入宫中，结果这蠢货居然大晚眼的带着我夜闯皇城。早知如此，我还需要他来带。对了，忘了跟你说，你妹妹入冷宫后，似乎得了失魂症。失魂症？我离京的这些日子里，阿宁身上究竟发生了多少事？他在冷宫受苦数月，我这个当哥哥的却半点不知。我也是当年被罚抄书时，在布景起点中偶然看到的。你若有空，回头去武南书院找老师问问。阿宁他如今与从前相比，有何变化？入冷宫前的事全都忘得一干二净，性格也像变了个人，比起从前沉闷的性子，要活泼有趣得多。他现在挺喜欢下厨，经常研究一些奇奇怪怪的东西。喜欢下厨？阿宁从前在家中可是从来不碰刨厨之事的。对，总而言之，你同他见过一面之后就知道了。哟，哥来了，这位是你哥？还好提醒过沈月，沈凌得了失魂症，不然这货得多心塞。妹儿啊，老哥，我想死你了！远族他国不是将军吗？习惯，性子，言行。阿雄，你来啦！眼前这人全和我妹妹判若两人，他真的是沈凌吗？来都来了，一起吃顿火锅再聊呗。好。远族他国怎么搞了你们？瑶瑶，带早早过来吃饭了。来了来了。动清宫，可阿令的丫鬟自小便同沈凌在深院之中，根本没机会学武功。阿雄，你吃好了没？要不咱现在就找个地儿聊聊去。此前我带他离开后院时，故意牵起他的手腕试探，又是阿令贪玩爬树曾摔断过腕骨，手腕处有一小节骨头是微微凸起的。除此之外，耳后那颗不起眼的小痣依旧还在，容貌可以易容，碎过的腕骨耳后的小痣却很难以假乱真。阿宁，你特意遣裴行川寻我入宫，是有什么事要同我商量吗？既然从前的痕迹全都还在，失魂症这事他自然也就信了一半。该我表演了。阿雄，我入冷宫前一天与瑶瑶一起掉入了水池之中，醒来后我俩许多事都记不清了，脑子里还多了些奇奇怪怪的东西。失魂症，裴行川入宫前便同我说过了。你找我来，应该不只是为了向我解释你生病的事吧？我入冷宫的缘由，想必你已经听裴行川说过了。由于得了失魂症，许多事我都忘记了，我自己也不确定有没有下毒害婉贵妃小产过。你放心，无论真相如何，只要有阿兄在，阿兄都会想办法将你牵出冷宫。这正是我许你私下见面的缘故。无论真相如何，还请阿兄在面圣时别在陛下跟前提起将我牵回中宫之事。此事无论我有没有实际让婉贵妃小采，至少明面上证据如此。否则我堂堂皇后，又是你沈将军嫡亲的妹妹，就算不陛下喜欢，也不至于说入冷宫便入冷宫。阿兄若是想将我监出冷宫，要么查案反宫证明我无罪，要么军功来还。阿兄是前朝之臣，如何能查这后宫之事？
若以军功来还，沈家又得欠陛下一次人情，守他那年。这些年我驻守关外，对阿年的记忆还停留在他未出阁时。那时候的他永远天真浪漫，笑容似阳光明媚。这深宫究竟是一个怎样吃人的地方，才会让从前那样一个天真浪漫的人，在记忆全无的情况下，还能拥有如今这洞察全局的心智？沈家之事你不必担忧，先帝在世时天下群雄割据，而今刘晏称帝，外有强国为邻，内有匪患为寇，正是用人之急。我的面子刘晏不会不给。这只是原因之一。阿雄，比起中宫，我发现我更喜欢生活在冷宫。我虽忘了从前许多事，但我既能得此病，想必从前在中宫生活的日子并不快乐。自从入了冷宫后，我事事亲力亲为，没事研究美食，和瑶瑶昭昭一起在院里聊天，晚上请陪大统领吃宵夜，日子过得很是宁静舒坦，而且还能躺在院里就直接把钱给赚了。若是回了中宫，势必又要同这后宫中的女人争来斗去，心累得很。所以阿兄在面圣之后什么也别做，让我一直待在这冷宫里。那陛下呢？你一直待在这冷宫中，便意味着今后再也没有见到他了。你从前不是最喜欢那货了吗？发誓此生非他不嫁，如今竟忘了。区区陛下而已，忘都忘了，不见也罢。什么？你连他也忘了？我连阿兄都记不得了，为什么还要记得陛下？其实不是忘了，是换人了，但是问题不大。此刻我只想用失魂阵这个借口熬住人设，勾住马甲。这家伙既不肯善待于你，将他忘了也算一桩好事。至于这冷宫，为兄还是觉得，就算你不稀罕君王的宠爱，也当拥有皇后该有的体面。阿兄，我若是住在冷宫，你在京城的日子，每晚都能同裴行川一起来这冷宫院里看我。冷宫这地方，看守的侍卫大多喜欢摸鱼，加上又与我相熟，进出很是方便嘞。摸鱼？摸鱼就是爱偷懒的意思。今晚的火锅我做的，阿兄觉得好吃吗？很不错。阿兄以后常来冷宫，我每天都给阿兄做好吃的，可以吗？好，阿兄依你所言，回头若是面见陛下，你的事阿兄不提便是。多谢阿兄。既然聊完了，我们便早些回去吧。再耽搁下去，我估摸着瑶瑶该翻墙出来训我了。一提到瑶瑶，阿兄的神色就微变，看来他察觉到瑶瑶的轻功了，必须马上打补丁。阿兄，你知道吗？瑶瑶自入冷宫后，便拜了裴行川为师，学武学得可认真了。他找裴行川学的武？那货除了轻功勉强看得过以外，还有拿得出手的功夫吗？裴行川这货武功虽不怎么样，轻功倒是勉强拿得出手。小瑶在他跟前学功夫，轻功短时间内有所建树，倒也不算奇怪。危机解除。哎，裴统领不是说你的武功全端朝第一，他的武功全端朝第二吗？开玩笑，小爷我武功全端朝第一。江湖派系林立，藏龙卧虎，远的不说，单是这京城城西的武南书院，武功在我之上的便有3人。当年在武南书院学艺时，我的各项考核的确在那一届中名列第一之位。至于裴行川嘛，若我记得不错，他综合成绩好像是倒数第2。我如今终于明白，当初那家伙把第2名说的比第1名还要骄傲的样子，原来这端朝第2之名是在倒着吹牛皮呀，极其离谱。我日前找内务部的阿宽小哥帮忙在宫外铁匠章的铺子里为瑶瑶打造了一把长刀。既然裴行村的武功不靠谱，阿兄若是得空，可否指点瑶瑶一二？这是自然。好端端的小瑶一个侍女，怎么突然想习武了？在这吃人的深宫，在这危险的冷宫里，她连一件像样的首饰都没有了。小瑶为何要习武？自然是为了在这绝望的镜子里拼尽全力保护阿宁啊！我这做哥哥的竟还问得出口吗？阿宁，你放心，阿兄一定会护你们周全的。朕听闻沈将军昨日便已入京，怎得今日还不见他入宫面圣？回陛下，将军在剿匪之时受了重伤，特命末将代为请罪。什么？沈爱卿受重伤了？武南书院的张副院长向来医术盛名，将军托属下带信，而今他在武南书院调养，还请陛下不必挂念，待他伤好之后，自会进宫面圣。哼，一听将军想撂挑子，急了吧？沈爱卿身负重伤，朕心甚哀。沈月这厮如今越发不懂规矩，明明只需借此次立功，当众求朕，朕便会痛痛快快将沈宁从冷宫遣出。来人，摆驾出宫，朕要亲自前往武南书院探望沈将军的伤势。哼，装病想躲，朕倒要看看，若朕亲自出宫，你能躲到何时？你是说皇后如今患了失魂症？老师可有什么法子医治？她如今是何症状？且与为师道来。关于从前之事，阿玲她记忆全无。昨日她劝我别向陛下提出要将她偏出冷宫之事，弟子见她谈吐言论，心思比之从前更为缜密，性子比之从前更为豁达，似乎特别喜欢下厨。阿玲从前
是从来不做刨除之事的。再有就是弟子回京之后派人查过，月前阿玲曾落入过湖水之中。或许皇后已经死了。查验过，她的腕骨有伤，耳后有痣，的的确确就是沈灵啊。阿月，我且问你，若她以纱遮面，再与你同处，你仍能认出她是你妹妹吗？她认不出我，也不爱留言，从前的记忆全无，性子更是判若两人。除了那副完全像的皮囊，她当真还算是她吗？老师，您可有什么办法？此证据为何名为失魂证？阿月，昨日之人不可追，死了便是死了，无药可医。即便你杀了现在这位，从前那位也仍是回不来了。为师言尽于此。至于还要不要将如今的她当作沈家妹妹来看，全在你一念之间。书院因你之故来了位不该来的人，你且去将他打发了吧。大清早就被拉出来跪在地上，书院这是出了啥情况？难道昨夜偷偷喝酒这事儿又被发现了？救命！这违反院规挨罚的人也忒多了些。嘘，全院的人都跪着呢。听说是陛下来了，原来是为了沈师兄啊！哎，今早我还见着沈师兄健步如走上玲珑塔来着，重伤，多半诓他的吧？他逃，他追，他插翅难飞。楼上那位搞清楚，当今圣上是沈将军的妹夫，有毒吧你？沈爱卿，朕听闻你在剿匪之时身受重伤，特意来此。我现在没心情配合你在众人面前演什么君臣情深的戏码。武南书院不是皇室之人该来的地方，滚！众目睽睽之下做皇帝，师兄不愧是端朝第一名将，真是太勇了。我决定了，从今儿起，沈师兄便是我的偶像。我要将师兄的画像挂在寝室里，大考之前烧香3炷，保准骑射考试时战神附体，神勇无双。本月，你竟敢以下犯上，如此胆大妄为！那2个字，你若敢说，我便敢做，还请陛下慎言。是谁得罪沈将军了，竟生了这样大的火气？说出来，朕为你做主。听不懂人话吗？我说武南书院不是皇室之人该来的地方，还不快滚！是想再吃我一拳吗？陛下，哎呦喂，我的陛下哎！您记挂着沈将军的伤势，一下朝便巴不赶来了武南书院，可还记得昨个约了秦相商议科举之事？啊，对，朕一听沈将军受伤，整个人都乱了，竟把这么重要的事儿给忘了。如今沈将军，陛下您也见过了，身体康健着呢，不过是在同您闹脾气。陛下该回宫府同秦相商议正事了。这科举之事，毕竟关乎端朝人才选拔，轻易耽误不得。沈将军在外剿匪，回京却听闻自家妹子被贬冷宫，心头有气，人之常情。但将军只知皇后娘娘被陛下贬入冷宫，却不知皇后之事铁证如山。当时将军不在朝中，没看见万家那边如何死咬此事，逼迫陛下下旨废后，到底是场人命官司。陛下即便有心袒护，也没办法在人证物证齐全的情况下不做任何处置，不是？这大庭广众之下殴打陛下，知道的晓得你们这是一家人闹了脾气，不知道的还以为将军您目无君上，蛮不讲理呢。师父，陛下这是怎么了？被沈将军当众揍了一拳，正在气头上。你这2天当差，提起精神谨慎些，免得被迁怒。陛下，您还好吗？陛下，沈血那厮今日如此不肯给我面子，心中可是起了造反之意。陛下多虑了，老奴倒是觉得将军今日此举，恰恰证明了他对陛下绝无二心。他都已经抡起拳头揍我了，还无二心？沈家人丁单薄，将军最稀罕宝贝的便属皇后娘娘了。而今娘娘被贬冷宫，将军心头不痛快也是人之常理。他这又是称病不来上朝，又是抡起拳头揍了陛下的，这恰恰说明将军行事光明磊落，是个直肠子，半点城府都不曾对陛下使过。老奴倒觉着沈将军若还能像从前那般，佯装出一副与陛下君臣和睦的样子，陛下才真该小心谨慎，好好防备才是。可他回京之后，明明应该求朕将沈林从冷宫连出，再与万家针锋相对。陛下又没有给将军修书，告诉将军回京之后该如何行事，将军一时不察圣意，也在情理之中。杜衣裹身，簪插卫士，事事亲力亲为，也能叫洒脱滋润。做我沈月的妹妹，原该金枝玉叶，万事无忧。偏偏她因着失魂症的缘故，性情大变，还因着忘却刘烨的缘故，不愿从冷宫出来。你该不会以为你家妹子日子过得紧紧巴巴，凄苦贫穷吧？这就肤浅了，不是？凡事不能单看表面。你知道你家妹子现在1个月能赚多少钱银吗？赚钱银？冷宫气候，拿什么赚钱银？来，让小爷我给你絮叨絮叨，你家妹子入住冷宫以来的
丰功伟业。他初入冷宫那会儿，每日就1碗稀饭2个硬馒头，和小瑶姑娘分着吃。后来他为了改善伙食，把院里的蜂巢捅了，碰巧将找他麻烦的荣斌蛰了个满头包。短短半个月呀，他就赚了3000两银子。除此之外，螺蛳粉因着酸笋发酵失败的缘故，现在正在从头再来。一旦酸笋能够量产，回头螺蛳粉一经售卖，估计赚得更多。明面上，你家妹子是冷宫气候，暗地里赚的比我这个禁卫大统领还多。还有啊，万贵妃派人来冷宫投毒，他分分钟把投毒的小太监策反不说，还顺道将万氏党派中太医院里的姜太医给阴了。现在那位投毒的小太监，3不5时便去内务府买他的东西。没错，得了失魂症后，沈林的确与从前判若两人。我上头说的那些事儿，放在从前的沈林身上，绝对半件事也干不出来。但是那又如何？如今他的所作所为，你已悉数知晓。若是沈林今晚便要被陛下拉去砍头，你救是不救？他敢？打个比方嘛，你救不救？救，不仅会救，还会顺便再揍刘晏一顿。看，这不就对了吗？要我说，你别听那些老家伙叨逼叨，回头人都给叨嘟傻了。你若非要按老师说的那样，当从前的那个妹子已经死了，大不了把现在这位当成你新任的妹子不就行了？你走不走？你不走我可走了。再晚一点进宫，我估计沈林连鞋底都不会给我留。走吧。喂，酒提上啊！师兄，啃猪蹄不用下酒的。你带。这刀50刀银，铁匠张分文不少，不是说会好好杀价的吗？老张说近日铁价上涨，所以分文不肯少。不过我阿宽啥时候吃过亏？既然老张不肯便宜些钱银，便死赖着让他送了点旁的东西。还得是你啊，阿宽！我决定了，从今以后，这把长刀的名字就叫做50银。小瑶姑娘，你离远些，这刀锋利得很，看着瘆得慌。娘娘有所不知，今日武南书院内大庭广众之下，大将军抬起拳头就给陛下来了一拳，那场面之尴尬，那态度之嚣张，别说我师傅了，陛下都被打懵了。嘘，他真把那渣男揍了，还是当着这么多人的面？那必须的呀！你是没看到陛下嘴角那无情，没个10天半个月根本好不了。干得漂亮！今晚我要多啃2只猪蹄庆祝一下。娘娘，被揍那位可是陛下，您嫡亲的丈夫，您这是不是笑得有点过于快乐了些？此处又没外人，我笑得开心点怎么啦？再说了，揍人那位还是我嫡亲的阿兄呢，跟阿兄比，陛下还哪里算亲？你真觉得这事儿我干得漂亮？阿兄，你是什么时候来的？从你们在聊武南书院的时候，我就已经在院里了。来，快些过来吃菜。阿兄饿不饿？要不要一起坐下吃个饭？好啊，知道你今日在院中做了不少好吃的，小爷我特意带了酒来。不好意思，小月今日只准备了6人份的菜，由于阿兄来了，所以没你的份儿。沈凌，你，哎呀，不就是没提醒你吗？小爷我错了还不行吗？别那么记仇嘛。裴统领，你想多了，我这个人从来不记仇的，因为一般有仇我当场就报了。来，各位吃菜。哇，你这猪蹄卤得好软糯啊！不愧是娘娘的手艺，这鸡腿香得很呐。舅舅，你要喝酒吗？早早给你倒。昭昭，这是阿年给你取的小名吗？你这年纪已是到了启蒙之年，你母后有没有给你找先生呀？母后与瑶瑶姐姐便是儿臣的先生。哦，他们平日里都教你什么呀？母后教昭昭99乘法表，2元1次方程。99乘法表？早早，给你99背。11得1，12得2，22得4，13得3，22得牛，33得9。那瑶瑶呢？瑶瑶姐姐教昭昭如何爬树，如何下池塘摸鱼，还教昭昭如何玩弹弓。你与小瑶素日就教她这些，总要一个快乐的童年嘛。昭昭喜欢从文还是喜欢习武？与舅舅道来，舅舅派人教你。有什么区别吗？读书可明理，习武可强身，你喜欢哪个？你舅舅的意思是读书怼人，习武可揍人，你更喜欢用哪种方式欺负人？昭昭都很喜欢，小孩子才做选择。好，明日我便将军师庄墨派入这院中，教你读书识字。至于习武之事，舅舅亲自教你。多谢舅舅。咦，这群人好过分！当真，沈将军当真把陛下揍了？回禀娘娘，此事千真万确。武南书院随便寻一学子，打听打听，一问便知。若非觉得太过丢脸，陛下也不至于免了这几日的早朝，又日日歇在御书房里。奴婢估摸着，陛下在脸上未愈之前，大抵是不会出门了。
咱们派去冷宫的人，接连2波都没能奈何得了沈凌的性命。奴婢原本以为沈将军此次一回京，沈凌势必会负宠重回中宫。哼，谁成想大将军不上朝便也罢了，竟还当众殴打陛下。如此一来，不仅沈家与陛下之间生了邪隙，沈凌若是再想重回中宫，只怕更是无望了。你说他图什么呢？这消息对于万家来说的的确确是个好消息，不过沈月这操作着实让人看不懂。还能图什么？将军此举自然是自持功高，负气而为呗。你觉得沈月会是个没脑子的粗人？沈月可是武南书院的得意学生，他之所以屡建奇功，绝不仅仅在于自身武功高强，更在于他广读天下奇书，极善奇门遁甲，行军布阵。这样一个文武双全的少年将军，当真会因为负气的缘故当众殴打陛下？还是说他此举看似鲁莽，实则另有深意？你去通知我爹，让万家最近消停些。下一批派往沈凌冷宫的刺客，暂时便先停了，暂时静观其变，一切谋定而后动。是。师傅，师傅，您睡下了吗？进来吧，有带什么好东西来了？嘿嘿，卤猪蹄，皇后娘娘的手艺，师傅您快尝尝。你倒是有孝心，皇后娘娘赏你的，转头就巴巴送到我跟前。师傅教导的好。师傅，大将军沈月是个怎样的人？能否同弟子说道说道？好端端的，你打听他做什么？徒儿现在背地里在为皇后娘娘做事，免不得要同那大将军打些交道。徒儿寻思，若是能将沈将军的脾气秉性向师傅您打听清楚，日后遇着也知该如何行事。大将军啊，是个顶顶厉害的人。若非皇后心悦陛下，如今这龙椅上头坐着的，未必会是如今的陛下。将军秉性如何？喜欢报复人吗？特别喜欢，不然你以为为何他会在大庭广众之下拳打陛下？将军一怒，莫说你了，便是陛下也只有挨打的份儿。师傅会不会说的太夸张了？那沈将军当真如此厉害，又是个睚眦必算之人，陛下这般气他，他为何不干脆起兵谋反，自己做皇帝算了？你以为他没这个实力吗？蠢材，自然嫌麻烦啊！将军若是不高兴了，谎称剿匪受伤，1年半载不上朝，照样月月能领俸禄。陛下还要为这体恤之名，多多往他的将军府送好东西。他兵权在手，战功显赫，世家贵族，谁敢站出来说他半句不是？陛下若是1年半载不上朝，那叫什么？叫昏君。这话的好有道理的样子。你也是陛下跟前的人，你得罪了陛下，他可能没空搭理你。你若是不小心得罪沈将军了，那可就不好说了。莫不是已经得罪了？师傅，我会不会死啊？倒也没有这么严重。你有所不知道，将军最稀罕他的那位宝贝妹妹，便是冲着沈凌的面子，也不会为难于你。真的吗？不行，我庄墨，堂堂大家，怎可为了教个小屁孩，做半夜爬墙这种蝇营狗苟之事？又不是让你每日都爬，我让徐烈施着轻功带你飞进去，之后便在冷宫的偏院里住下，同昭昭住一个屋。不行，我庄墨，堂堂大家，怎可为了教个小屁孩启蒙识字，住在冷宫这种陋室，还是住在陋室中的偏院？将军可知，有道是君子。你刚才说什么？我是说，君子之行，静以修身，俭以养德。我庄墨，作为一个大家，爬个墙，住个偏院，跟您大侄儿的前程相比，这点小小牺牲，算得了什么呢？收拾一下，今晚送你入冷宫。这么草率，晚上就去？人上刑场还提前3天通知呢。我不是不去，主要觉得这也忒仓促了些。身为夫子，我总得精挑细选几本合适的启蒙书籍吧。再有就是日常起居，也得提前收拾个10几20箱的样子吧。没个10天半个月，根本准备不齐全。再说这拜师礼也是颇为讲究的，敬茶的茶叶要用雨前龙壶，瓷器要用天青窑，上头的釉面须得有冰裂细纹，还须得是玉水画画冰的那个。徐烈，你过来一下。末将在。算他识相。把这家伙绑了，扛着丢冷宫去。沈月，你怎可对我堂堂大家行如此粗鲁之事？慢着！你终于想起我的好了。拿块破布把他的嘴给堵上。将军，属下以为此举甚为不妥。哦，你觉得应当如何？要不然把眼睛也一并蒙了吧，省得他记了路线，日后去了冷宫，时时想着翻墙逃跑。就按你说的做。
您是？启禀娘娘，末将徐烈，沈将军的下属，在军中担任参将一职。原来是徐参将。这位便是娘娘身边的小瑶姑娘吧？沈将军听闻小瑶姑娘近日有习刀打算，特令我将这本古月刀诀赠予姑娘，待姑娘炼制9重，再赠别的刀谱。多谢徐参将。此书乃将军所赠，我不过是个跑腿的罢了。徐参将，地上这位是军师庄墨，特来教导三皇子习文识字的。约定是奉命而来，怎么瞅瞅像是被绑了的样子？娘娘放心，他是自愿的。我总算是活过来了。清贫，太清贫了！如此清贫之地，如何以清泉沐浴以龙焰魂香斋戒3日啊？雨前龙湖呢？敬茶的冰裂天青瑶呢？这拜师礼章程若是不到位，即便是奉了将军之命，我也是轻易不会教的。你们现在明白何为来世要堵住他的嘴了吧？明白了。我阿兄为什么要让他来教早早识字啊？娘娘有所不知，他虽然嘴碎讲究，但的确有些真才实学。将军托我带话，对付这种文人，娘娘只需晾着他，无聊了自然会教的。原来如此。末将告退。喂，我的苏玉枕呢？没他我怎么睡觉？你便是请来的夫子？饭可以乱吃，话可不能乱说。我与三皇子未行拜师礼，有道是礼不成不可以失。这小嘴巴巴嘞。庄先生好，不知这拜师礼，昭昭应该准备些什么？你且听我细细道来。这拜师一礼，当循章导成，先择一良辰吉日，提前斋祭3日，以清楚。早早今日早些睡。他既不愿做夫子，全当他是空气，别搭理他。好，走，再来回祖卧去。除拜师章程，我庄墨堂堂大家，非素玉不枕，寻常寒玉枕凑合也。身后几人怎么也没个吭声的？人呢？人去哪儿了？有人吗？你可知君子待人以礼？沈皇后，你这般避而不见，实非尊师重道之举。这家伙好烦啊！这天气本来就热得让人心烦，他一入院就8个没完。沈月怎么找这么个奇葩给昭昭当夫子啊？徐参将说他才学横溢来着，溢出了溢。阿念，你说有没有一种可能，沈将军是嫌他在府上太过烦人，所以才派他过来教书嘞？瑶瑶，你把新到手的那本古月刀诀放在梁心上，再把刚才的话重新说一遍。睡觉。天好热，我好想吃冰淇淋。不会，那水果冰沙嘞？首先我得有冰。我怀才不遇，遇人不淑，素性貌似，自喻阴阙，曲高寡火。娘娘成了，娘娘！嚷什么？大清早的，你瞎嚷嚷什么？还让不让人睡觉了？你抱的陶罐里面装了人中黄吗？这么臭！成功了！闻这味儿是对了，所以我俩特意带了一坛过来，想让娘娘试试味道。既如此，那不如今天的螺蛳粉开始吧。走，去后院帮我打个下手。大清早的见了面也没说打声招呼，也不问问我早餐想吃什么，没礼貌。娘娘，那人谁啊？我阿兄给昭昭寻的教书先生，规矩又多，性子又难搞，说什么没有行过拜师礼，不肯教昭念书。拜个师而已，敬个茶不就好了吗？敬茶的茶叶得用雨前龙符，敬茶的器皿得用玉水计划的冰裂天青瑶，还得择良辰吉日，清泉沐浴，龙湖存香。既然此人如此难搞，为何不索性换一个？我阿兄的意思是，晾着他，不同他说话，憋得无聊了，自然会教昭昭习文识字打发时间。你俩记着，一会儿千万别搭理他，别给他说话的机会。行，谨遵娘娘吩咐。哎，你就是小瑶姑娘吧？昨夜你与沈皇后还未等我说完话，只言不语便将我关于院内，此举甚是无误。瑶瑶吃饭了，昭昭起床吃螺蛳粉了。是这个味儿没错。如今这天太热了，这东西经不得久放。娘娘确定要将此物销入宫中吗？这个简单，试吃加预售不就行了？试吃我懂，那何为预售呢？所谓预售，首先你可以提前定制一批专用的螺蛳粉圈，做好防伪标志。其次，提前1日售卖粉圈，1日让他们凭券领取。原来如此，我是不是还可以标记好固定时限，比如陈时券、还时券，这样加工厂提前1日便知晓产量了，彻底解决变质问题。我就喜欢跟你这种擅长举一反三的人聊天。借鉴一下饿了么、美团外卖，送货上门不就行了？愿闻其详。简单来说，找裴行川借一批新工好的思维，提前记录好顾客的供电和想吃的时间，第2日精准送达。多谢娘娘指点，赚钱要紧，我这就去找师傅和赵公公拉通关系。阿宽，下次来帮我带2个圆肚小口的陶土坛子和一些破布。好的，娘娘。我也先行告辞，去食品厂那边看看。我庄墨堂堂大家，熟读天下名书，刚才他们说的话，我竟一个字都听不懂。阿林，咱们会不会做的有些过分了？你看那小脸苍白的，该不会饿得低血糖了吧？其实后院锅里还剩好几碗。庄先生，早餐只有螺蛳粉，你要吃吗？
你在同我说话？我就随口那么一问，你要是实在不想吃，我端出去给门口守卫了。慢着，你又要干嘛？再来一碗，当真是人间美味。这东西叫螺蛳粉，对不对？你看这样行不行？我帮你提一手永粉，以后每天早上都来2碗这个。再给我1碗螺蛳粉。寻常茶水器皿敬茶行过拜师礼后，也可做他夫子。真的吗？君子一诺重金。夫子在上，请受昭昭一拜。诗词、文志、兵法，你想先学哪个？千字文可以吗？可以。唉，自从沈月回京之后，我在冷宫的地位大不如前了。从前小瑶见着我可热情，不是昂着交轻功，就是求着传刀法。如今得了沈月的刀谱，看都不看我一眼。唉，人生呢，当真是寂寞如雪的很呐。裴统领，裴统领。阿宽，你来此处作甚？想找裴统领借点人差事差差，不白使，给钱的那种。哦，说来听听。事情是这样的，而今各宫章程已定，也有固定的送货时段，只是单还缺些轻功好的侍卫，不白送，给钱银，另外每月提3成钱银，直接给到您手上。您看您这边能行个方便吗？这些都是沈宁的主意。这是自然。情人你随便挑，给多少钱银，自己同他们商量着谈。裴大统领之人，哪里如传言那般嚣张跋扈了？今日呢，可有沈月的奏折？皇城正门守卫可有通报沈月入宫的消息？启禀陛下，将军病重，正在府上休养呢。这借口朕这些时日听都听腻了，就不能换句新鲜的？老奴惶恐。罢了，去后宫看看嫔妃，四处散散心。这后宫各处怎么总弥漫着一股若有若无的臭味？你们这是在做甚？先前弥漫在后宫各处的味儿，就是这东西。陛下万福金安！蠢材，没听见陛下在问你话吗？还不赶紧将此物缘由细细同陛下道来。少说一句，仔细你的皮。此物名为螺蛳粉，这东西竟是一种吃食。陛下，这东西只是闻起来臭，吃着可香了。这事儿原就经朕默许，可这味道也忒上头了。真要追究起来，就得骂裴行传。万一朕一时冲动砍了他的脑袋，裴家一闹，朕的贤名啊，脑壳疼。朕忽然想起还有奏折要批，这朝露殿便先不去了。朕竟不知你那小徒弟还有这种能耐，你眼光不错，这家伙假以时日，定是个可用的人才。不过是仗着东西新鲜，又得了陛下暗中栽培，陛下万万夸他不得。今日折腾了这么一圈，朕也觉得有些饿了。你且去御膳房给朕端一份珍珠白玉酥来。老奴这就去给陛下安排。不对，裴行川那个做事全凭心情的25弟，连裴家家主都头疼，凭什么老老实实将手底下的人借给2个小太监差遣？是这2人真有本事，还是背后另有高人指点？陛下，你这几日仔细替朕盯着常三，他在何时去往何地，见过何人，须得事无巨细，一一向朕禀报。后宫佳丽3000还不够，这一任陛下居然把心思放在一个小太监身上。该说不说，这届陛下的心密比起前2人简直离谱多了。是。皇后被打入冷宫这么些时日了，也不知道差个丫鬟来求求情，沈月也不来求朕。如今后宫蠢蠢欲动，朕就算有心想将沈凌挪出来坐镇中宫，也寻不到一个合适的由头。唉，诸事不顺，烦死了。你今儿这么得钱，跑到这冷宫附近来了，还能为着什么事儿？自然是为着给皇后娘娘送钱啊。你闻到什么味了没？螺蛳粉？不对，像是炙肉，似乎还加了些特殊的香料。娘娘今日怕不是又研究出什么新鲜吃食了？走走走，看看去。今儿什么日子？这院里好生热闹。你瞧你这话说的，自从庄墨先生答应教三皇子念书后，皇后娘娘这院里哪一日不热闹？庄墨，你是说沈将军送来的那位极为难搞的夫子是庄墨庄先生？纵是练习，也应拿出生死搏杀的态度，出招要狠，步伐要稳。刚那2招，你重新再练一遍。是。会练古月刀法，了不起啊！庄先生，皇后娘娘呢？后院。各位，开饭了！还真把刨冰整出来了，不愧是你啊你！管他什么原理，反正有得吃就行。难怪这位娘娘被打入冷宫，后半句都不辩驳。这冷宫比宫外酒楼还热闹，
这是静思己过，这明明是热闹享乐。该说不说，这炙肉到底放了什么料？回头真绝了。淡定淡定，沈月就在下面。这钱行书若是激动岔了气，分分钟被揪出来揍的亲师傅都不认识。可是，多谢皇后娘娘今日的炙肉款待，不知明日。明晚宵夜大概率吃紫姜蛙，瑶瑶打算明日带着早早去把荷花池里的蛙们一锅端了。时候不早了，加工厂那边还有最后一批螺蛳粉要赶着做，常三便先告辞了。常小哥，你大可不必每日都拿这套说辞来同我虚语。娘娘这话说的。娘娘，慢走，你随我来。小瑶姑娘，我见你最近练刀很是辛苦，来吃个串补补。那我家阿宁烤的肉，来我跟前买人情，有话请直说。瑶瑶，那个沈月这个人吧，武功是比我强一丢丢，可他太严谨了。这人呐，得从一而终。你拜师拜了一半换师傅，有违江湖道义的。你现在的武功有我厉害吗？你连我都打不过，怎么好意思继续当我师傅？把烤肉还我！喂，夫子，为什么识字之后是学诗，而不是文治、兵法、六学？昭昭啊，学诗呢是很有用的。就比如今晚的月亮，你要是只会签字文，找人聊天就只会说哇，今晚月亮很圆，对不对？那昭昭学完诗词之后呢？又时不识月，呼作白玉盘。娘娘，给，这是这半个月赚的，一共是刀银7000，全折成了钱银票子。你下次送票子切记寻个无人处，若是被装模考检，又该向我叨叨给他安排一个俗语阵了。这些票子我将来有大用，怎么能随便浪费在俗语阵上头？行了，你快去签约辞兵吧，我过会儿就来。50、100、14200刀银，50刀银。这镯子是陛下当年给他下聘的定情之物，原来他即便入了冷宫，没了记忆，竟也小心翼翼地藏在身边。这镯子水头成色都不错，也不知道立功后拿去当铺能换几个亿。阿兄，你在上头做什么？你此前同我说更喜欢冷宫的生活，竟都是骗我的。原来你一早便有了离宫的打算。阿宁，我是你阿兄，这么大的事你为何连我都瞒？阿兄，你听我狡辩啊，不对，阿兄，你听我解释。你说。这事儿原就没打算瞒着阿兄，只是贸然提起，怕吓着阿兄。既想离宫，可有全策？我打算攒够钱，等瑶瑶刀法大成，然后带着瑶瑶和昭昭炸死离宫，从此远走江湖，隐姓埋名。听你这意思，像是要跟我这位阿兄彻底划清界限。权宜自己罢了。完了 ，BBQ 了，阿兄生气了，还是不好哄的那种。阿兄，你在生我的气吗？日后有事不可瞒我。好嘞，以后有事，阿玲一定第一个告诉阿兄。老爷子，小爷我不想当什么禁卫大统领了，小爷想学武功，认真的那种。你去给我找个厉害点的老师，在家教教我呗。你这又是要闹什么幺蛾子？小爷想把武功学好，这是正经事儿，怎么能叫闹幺蛾子呢？哼，说吧，你这是跟着京中哪家纨绔打架打输了？小爷我自从当了禁卫大统领之后，几时在这京城里打过架了？每日不是忙着摸鱼就是蹭饭，哪有空闹事？老爷子，小爷我这次是真的想把武功练好，等我练好了，就在小瑶跟前显摆，让他求我大发慈悲，重新收他做徒弟，然后去给裴家闯更大的祸。这逆子入宫前，裴家每月最大的开销就是赔别人的医药费，好不容易给他求了个官，消停2月，现在又不干了。当皇宫是裴家开的吗？你不帮小爷找师傅便算了，哼，小爷我自己找。阿叔，裴家世代昌贵，怎么养出了你这么个没规矩的东西？不去宫里当差了是吧？要蹲在家里学武功了是吧？来人，把这不孝子给我押去祠堂，家法伺候。我错什么了？凭什么请家法？造孽啊！上辈子造孽，这辈子做女生。为什么嫁衣非得自己绣？买个现成的它不香吗？不嫁人它不香吗？自从川儿入宫当差之后，裴家上下
果真是清静了不少。大夫人说的对，要说还是老爷有法子。这大公子当差之后，果真沉稳了许多。照着这个势头发展下去，定能光耀门楣。光耀门楣，我只指着他，别再给我惹祸就好。绵绵，你这绣的什么玩意儿？凤凰啊，你看，有爪子，有翅膀，还有头，就是没什么毛。都已经是凤凰了，少2片毛怎么了？尾巴短点怎么了？凑合看呗。你。大夫人，不好了！莫不是阿兄又惹祸了？我的春天要来了！哼，慌慌张张成何体统？有什么话慢慢说不得？主家的礼数呢，全忘了。说吧，出什么事儿值得你如此慌张？回夫人的话，大公子今日没去当差，说是想离职待在家里学武功。老爷一气之下，把他请去祠堂家法伺候了。什么？这么重要的事，你怎么现在才说？你，大公子出了这档子事儿，你通报也不通报的积极些，是皮痒了吗？不是夫人说要礼数周全的吗？哎呀，你们都傻跟着我干嘛？还不赶紧回房，把川儿那群庶出的兄弟姊妹们一并给我找过来，全都去祠堂跪着给川儿求情去。还有你，阿娘，绵绵要去给阿兄求情吗？你继续绣你的凤凰，坐在此处替我绣一会儿。放心，我一定会赶在阿娘发现之前回来的。小姐。你这个逆子，还不赶紧给我滚下来！有本事你上来呀！太老爷，老爷子现在真的是越来越不讲道理了。都傻愣着干嘛？还不赶紧找梯子，把这逆子给我弄下来！爷爷啊，你可要给孙儿我评评理啊！我不过是想学好武功，你儿子居然不分青红皂白，直接拿家法揍我！逆子，带你下了屋顶，你看我今日不抽烂你！我就搞不懂了，小爷我不过是想好好学个武功，你至于如此兴师动众吗？既然咱爷俩意见相左，今日不如就当着裴家众人的面，让诸贺列祖列宗们评评理吧。又要干嘛？列祖列宗在上，不孝子孙裴行川从今日起想认真习武，还请祖宗们应允。诸位名字若是朝上，就让老爷子给我请师傅；诸位名字若是朝下，我便自己出门学师傅。老爷，你们还跪着干嘛？还不赶紧差人去厨房端碗参汤过来，给老爷回回气儿！夫人说的对，夫人说的是。嘿，娘，您来了。老爷子他不讲道理，我不过是想让他出面帮我寻个好师傅，他不由分说就要对我请家法，这天底下哪有他这样当爹的？然后你就扬了祖宗牌位啊！这撒手！你还晓得疼？你气你爹的时候怎么不知道疼？啊！我可是你亲儿子，嫡亲的儿子，嫡出独子，独苗苗，打死了没替补的那种。你还晓得你是嫡出独子？兄妹俩没一个成系的。明儿我就找你姨娘们过荐7、8个子嗣来，我倒要看看你还怎么独苗苗。你骂他就骂他，扯我做什么？我不过是把凤凰绣成了鸡，先祖宗牌位的人又不是我。过继！大夫人，我房中这位孝顺有加。大夫人，我房中这位不敢扬祖宗牌位。滚！娘，耳朵揪掉了，我将来会讨不到媳妇儿的。早晚有一天，你要把你爹和我气死才肯甘心。好端端的，你为何又想学武功了？在外头跟人打架打输了？我真没想跟人打架，我前些日子在宫中当差时收了个徒弟，谁知他没练2月，武功竟在我之上了。现下他习武中途换了个新师傅，儿子有些气不过，所以你就嚷嚷着要你爹给你找个好师傅，把武功学好之后再把场子找回来。娘，行了，只要不是为了打架斗殴，也不算坏事。这事儿交在我身上。不过你今日必须在这跪到深夜，装样子，明日还得去当差。娘，这禁卫大统领1个月挣的钱银还没我零花钱多，为什么一定得去？跪好。好嘞。不管怎么说，这次一定要好好学，到时候让小瑶重新拜回我门下。那逆子呢？在祠堂里跪着呢。家法，我家法呢？行了，你还拿什么枪？就你这把老骨头，跑得能有他快吗？今日我已经差人去宫里告假了，他也答应明日继续去当差。当真？夫妇一体，我骗你作何？如此甚好，甚好啊！川儿此次想学武，并非为了打架斗殴，而是他那个徒弟武功超了他。咱们不如借此机会给他寻个严厉的师傅，说不定还能在德行上约束他一二。夫人以为我该找谁做这逆子的师傅，方能对他管束一二？全京城谁管得住他？老爷可还记得沈月？大将军沈月，他俩可是同辈儿啊！同辈儿怎么了？武功高不就行了？再者，沈将军年轻力壮，不容易被川儿气出个好歹来。夫人此言甚是有理，明日我便下帖去沈府拜访一下沈将军。夫人整日盯着绵绵绣画也怪累眼睛的，过来挨着我躺一躺吧。提起绵绵这绣工，当真是叫我脑壳痛。世上无难事，只要肯放弃，要不然绣嫁衣这事儿还是找个绣娘代劳吧。到底是女儿家，既然刺绣没天赋，不如学个锦琴。你是觉得折磨我的眼睛不够，还想折磨我耳朵吗？实在不行，招个上门女婿吧。
急什么？川儿都还没娶亲呢。娶亲？这京城姑娘听了裴行川3个字，哪个不是绕路走？将来若是有谁看得上这逆子，愿意与咱裴家结亲，8成图咱家有钱，有眼疾。外卖体系虽然成了，但光送螺蛳粉还是太小打小冒。想做日进斗金的富婆，必须得让这群身价不菲的嫔妃们快乐讨斗。女人哪有不爱美的？制香、点茶、口红、胭脂、蜂蜜手工皂都得赶紧安排上。还没熟吗？香火慢炖才更入味儿。奇怪，这都已经到饭点了，你阿兄没应变罢了。裴行川今日咋的也没个动静？我阿兄昨夜同我道，今日有事，会晚些时辰入宫。至于裴行川，听门口守卫说，好像是偶感风寒，家中派人告了假。我说嘞，今日这耳根清静了不少。小姚姑娘，不是我说你，有道是为学莫重于知识。说人话。你如今既已在沈将军门下习武，怎可张口闭口以你阿兄称之啊？得叫师傅。师傅？哎，对喽，说起来，你这拜师茶还聊什么呢？聊进茶来，师傅。茶呢？师傅在上，请受弟子一拜。青铜绣刀，端朝名器前10。这是何物？当年数城一大圣，先帝所赐。入门礼，拿着吧。先前本大家想摸一摸，他都不许。现在转手就将此等名器轻易送人。如此说来，将来咱俩要是没钱了，把这匕首拿到当铺去，估着也能卖不少钱吧？阿宁呀，咱就说你阿兄还在边上站着呢，当铺的事儿好歹小点声。阿宁，你到我跟前来。阿兄，我刚才不过是随便说说罢了，当铺的事儿你切莫当真啊。你过来。阿宁，别怂，到底是你嫡亲的阿兄，总不能真动手揍你。即便当真对你动手，我也打不过他。阿兄，这玉簪是给我的吗？戴头上吧，既然有发簪了，就别总好梳脂挽发了。好的。先前阿兄拿走你玉镯，如今阿兄还你以玉簪，这事儿算扯平了吗？阿兄，其实我不是一个如此计较钱银的人。哦，原来是阿兄想多了。那这玉簪还我。送妹妹的东西哪有要回去的道理？阿玲，你这锅里的蛙快糊了！救命！师傅，小瑶姐姐拜师有拜师礼拿，那昭昭呢？昭昭也想要拜师礼。有没有一种可能，为师为人淳朴，两袖清风，身无长物？昭昭瞅瞅师傅那把扇子就极好，扇柄是用墨玉做的，水头很足。师傅堂堂大家，文坛之首，应该不会小家子气的，对不对？哎，今日这院里怎么不见裴大统领啊？苍小狗，快来过来坐。呀，娘娘，这就是宰酱蛙吗？好鲜嫩啊，尤其是这腿子肉，绝了！就是有点辣，不过这辣也辣得恰到好处，根本停不下来。不错吧？回头我提一份食谱给你。娘娘的意思是？我仔细想了想，单单用来送螺蛳粉属实单一。为长久计，咱们得丰富食物多样性，比如冷锅串串、干锅土豆、过桥米线、手撕烤兔、油焖焖兔头、洛香鸡爪、炭烤子肉以及脆皮五花肉。苍小哥以为如何呀？自然是极好的。增加食物的多样性，意味着加大冷宫加工厂那边的工作量。在人手方面，娘娘放心，只要有食谱，人手调配方面不是问题。如此，我回头便将这诸多菜谱一一面写交于你。回头把阿宽寻来，销售方面咱们3好好合计合计。二宁，苟富贵，勿相忘啊！安啦安啦，我的就是你的。爱你哦，以后谁欺负你，本女下就帮你揍他。可是刚刚你面对我阿兄的时候，分分钟就把我卖了啊！这不是因为他是你阿兄吗？母后，那昭昭呢？昭昭放心，你将来的老婆辈儿，母后一直给你攒着呢。沈皇后，在下的素玉枕门儿都没有。有道是君子。小瑶，你的刀呢？这儿呢。沈月，我好歹堂堂大家，你门下军师，你大侄子的启蒙恩师，你就这么由着你家妹子纵容你徒弟如此欺负我吗？你的意思是，此刻我不应该独善其身，何该帮着他俩一起欺负你才对吗？你，世人都以为我文武双全，其实我除了兵书以外，其他一应典籍一律是不看。我不是文坛大家，不通圣神道理，一贯是帮亲不帮理。听到没？我阿兄这个人帮亲不帮理的。这样一抹夏日青春的翠绿，原该奔赴在广袤无垠的天地间，不该囚困在这枯潭一般的深宫才是。阿兄，吃菜。阿兄，你睡着了吗？没呢。哎，你吃着吧。绵绵，今日吃什么？拿着。哟，还带酒来了，不愧是你啊，绵绵。最近被沈凌养的胃口都刁了些，饿了一天，我竟还觉得这肘子索然无味。沈凌，阿兄，是我以为的那个沈凌吗？全京城
还能有几个沈？阿兄啊，你这回路子有点野啊，居然和当朝皇后私相授受，难怪会把爹气得晕过去，把娘气得揪你耳朵。哎，现在断绝兄妹关系还来不来得及？你看，死丫头！你这小脑袋瓜子一天到晚不装脑仁进装水了吗？沈凌可是沈月的妹妹，我跟沈凌私相授受这么离谱的事儿，亏你想得出来。哦，也对，沈将军的妹妹就算真要与人私相授受，多半也是瞧不上阿兄你这样的。妹妹啊，你这话说的就有些有失公允了。你阿兄我虽说品行一般，才学一般，武学一般，但我长得好看啊。像我这样好看的儿郎，全京城多少女子排着队？像阿兄你这样，全京城的女子若是见了，估摸着都得绕路走。再者，沈将军长得比你好看多了，而且他品行端正，才学斐然，武功卓绝。唉，同样有阿兄，为什么我和沈姐姐的境遇相差这么多？滚滚滚，从哪儿来回哪儿去。那你把肘子和酒还我，我马上就走。哎，放下放下，哥哥我都饿了一天了。阿兄这次又是因着什么事儿，气得阿爹动家法啦？一提这事儿我就来气，我不就是不想进宫当大统领了，想待在家中好好学武功，然后就被他拿着棍子追着跑。要不是小爷我轻功了得，这会儿早屁股开花趴床上了。你说说，这老爷子真的是帮我请个师傅很难吗？他大概是觉得你又和哪家纨绔打架打输了吧？所以阿兄，你这回当真跟人打架又打输了吗？才没有，这事儿根本就不是你们想的那样。小妖，为沈姐姐现在当真小妖就挣3000刀银啦？不止。话说回来，他如今半个月挣多少钱，这是重点吗？重点是我裴行川，我收的徒弟现在改投沈月门下了。及时止损，弃暗投明，这不挺好的吗？谁暗了？谁暗了？怎么说话呢？我用错词儿了，是弃恶从善。沈月他善个屁！小爷对着祖宗牌位发誓，我这回定要好好习武，将来待到小爷刀法大成之际，一定要把小妖从沈月的门下夺回来。阿兄，你这可真是太孩子气了。从2品的禁卫大统领，说不做就不做，非要为了一个这么可笑的理由嚷嚷着习武，难怪阿爹气到想打你。绵绵，我是你的阿兄，你就不能稍微对我有点信心吗？不说与我同仇敌忾，好歹别长他人志气，灭自家人威风啊！阿兄，她可是沈月哎，你知道全京城有多少姑娘想嫁沈月吗？有多少？有多少讨厌你的，就有多少想嫁她的。你出去，你现在就出去！阿兄，绵绵错了。哼哼，知道你哪儿错了吗？绵绵不该在阿兄面前说实话的。像有多少姑娘想嫁沈月，就有多少姑娘讨厌你的这种满京城人尽皆知的老实话。绵绵就不该再让阿兄跟上提。听阿兄聊起这些冷宫里的故事，真是好生羡慕啊！感觉这才是身为一个女孩子应该干的正经事儿。不像我，一天到晚待字闺中，被娘亲和一众姨娘们耳提面命秀山鸡，张口闭口就是聊嫁人，聊嫁人就聊嫁人吧，还总说我这样连凤凰都绣不好的满京城的儿郎根本无人愿意娶，说的好像我多愿意嫁人似的，烦死了。何事？将军，裴家家主裴晚起协理登门，说有要事拜访，务求一见。引他去前厅稍坐片刻，我马上便来。是。裴公请坐。将军晨练刚刚结束，贵客登门，待他沐浴之后换身衣裳便来。这神府阴森森的，没个人气儿，不像是府邸，倒像个军营。裴公今日一早登门，不知所谓何事？遥想当年，沈公在世时，裴家名门望族，世代昌贵，家父商贾出身。当年在世时，沈裴两家在京中地位悬殊，没什么交情的。这孩子说话怎么一点都不晓得委婉？裴沈两家往日素无交情，裴公今日一早从坟里下帖拜访，必有要事。既是要事，不妨直言。既然贤侄已经把话说到这个份上了，那老夫也就不兜圈子了。我与裴行川早年间在武南书院一同学艺，收他为徒怕是于理不合，
这京城不缺武艺该强之辈，不若……将军有所不知，数字顽劣。若我替他寻一些武艺强的江湖师傅，恐他畏惧我裴家声望，轻易不敢出手管教；若我替他寻一些京中名流，又恐他将人气昏过去，难以收场。我给将军透个底吧。横竖他那武功学不学的精妙，我与夫人不甚在意。要紧的是，若将军能以教武为由，替我和夫人管束一二。裴行川请武学师傅示教，想借机找人帮收拾他儿子是真，这得罪人的伙计，轻易不好找人。裴家乃京城4大世家贵族之首，寻常人家不敢管，敢管的又未必管得住。满京上下除我之外，确实找不出第二个不惧裴家声望，又治得住裴行川的人了。此番将军若肯帮忙，我裴家上下定当感激涕零。秋禅玉，将军祖上从商，不缺财帛；将军手握大军，不缺权重。我与夫人思来想去，唯有拿出裴家秋禅玉，方显心诚。他在家拆瓦了，比这严重些许；他在家掀凉了，比这还严重些许；他在家掀了祖宗牌位。确实也该寻个人来管管了。将军的意思是？不急，我如今确有一事想请裴公相助。裴公不妨先听听小侄所求何事，再考虑是否要以这秋禅玉相赠，如何？白嫖不了啊！贤侄坦荡，快请讲。家父幼时遭逢灾年大旱，兄弟姊妹虽多，侥幸活下来的却只有他一个。说出来不怕裴伯父笑话。家父家母死得早，我与阿宁兄妹相依。这将军府看似大权在握，风光无限，实则婚丧嫁娶合离之事，家中连个主持见证的长辈都没有。裴伯父今日若将秋禅赠与小侄，他日小侄必以秋禅之诺，邀裴伯父代行长辈之职，替我沈家婚丧嫁娶合离之事做个见证。沈家如今就2人，沈林已嫁入宫中，沈月寡居至今。他说这话是想请我以长辈身份，在他成婚之日做个见证。我当是什么大事儿？以我裴家在京中的名望，什么样的见证做不得？如此，这事儿就这么定了。明日我便将我家川儿一应吃穿用度送往将军府上，犬子就有劳沈将军多多费心了。只要日后犬儿回家时不缺胳膊少条腿儿，将军想如何管束便如何管束。什么？你说大将军沈月、禁卫统领裴行川，还有端朝才学第一的大家庄默，以及程三、阿宽这2小太监，这些日子全都聚在冷宫院里厮混？他们这群人日日聚在一处，是因着不满朕将皇后打入冷宫之事，所以打算背着朕行谋逆之举吗？陛下多虑了，属下跟在长公公身后，一连听了3日枪叫。皇后一行人聊的都是些家长里短的不错琐事，何至于谋逆？再者，以沈将军之能，若真有了谋逆的念头，根本不会与裴大统领勾结，更不必日日都往冷宫里扎堆儿。就只聊了些家长里短的琐碎事，就没别的图谋了？你再好好想想。哦，属下想起来了，这冷宫伙食一直是皇后娘娘亲力亲为，将军与裴统领为图蹭饭，所以日日往冷宫里凑。他们前日吃炙肉，昨日吃紫姜蛙，对了，今日还吃螺蛳粉来着。属下估摸着，若有图谋，必然是图口吃食。旁的倒也罢了，螺蛳粉这等兴起于宫中太监堆里的粗鄙之物，将军、皇后、禁卫统领还有庄大家竟也喜欢吃。陛下，这螺蛳粉怎么会是粗鄙之物呢？兴于太监宫婢间，有如此恶臭难闻。属下观察数日，并非兴于太监宫婢间，而是出自皇后娘娘之手。陛下只因它味道难闻，便觉得它是粗鄙之物，却不知庄默庄大家因为实在喜爱这螺蛳粉的缘故，一口气为他提了数10首诗。文坛大家庄默竟会为此等粗夷物吟诗，你且背于朕听听。啥？背诗？我一个暗卫，你叫我背诗？我连他叨叨的是什么意思都不知道，你让我背出来？这要是传回龙泉斋，估摸着能把师傅师母笑死。咏粉，庄默，皎皎如银丝，浮于红油间。闻之眉蹙蹙，食之心奄奄。碗中有日月，雷里含坤钱。此物如君谦，目盲以将闲。庄默的嘴毒蜂的尾，咏粉就咏粉，偏偏还要借物怼人，说凡事只看表面就妄下评断的人跟瞎子没区别。这陛下多少有点大病，让背诗的是他，背完了不高兴的还是他。师父师娘说的对，坐在皇位上的人就是难伺候。陛下，要不我去端碗螺蛳粉给您尝尝，悄悄的，不被人发现的那种。朕倒也想看看，是否真如这位庄大家所言之般，碗中有日月，内里含坤钱。
这玩意儿真的可以吃吗？你说你要吃我才去给你买的，花的还是我的钱银，现在粉买回来了又不动筷子了，咋的？盯着它就能盯出啥味儿了？陛下该做粉了。哎，这味道还可以。这粉吃的如此干净，怎么脸色还更难看了呢？莫非一碗不够，还想再来一碗？朕且问你，这些日子你跟在常三背后，觉着皇后是个怎样的人？皇后这个人吧，厨艺非常好，嘴上不记仇，特别喜欢钱，还很爱小孩，还十分擅长经营之道。在朕的记忆之中，沈凌压根就不会下厨，这人从头到脚根本就不是朕熟识的那个沈凌。莫非被陈仓两国派来的细作一龙顶替了？那日沈月在武南书院时，看朕的神情分明是恨极了他。沈凌的身上一定是发生了什么朕不知道的事，而这件事才是沈月这些日子称病告假，绝口不火要将皇后连出冷宫的关键。立刻去给朕查，皇后被贬入冷宫前夕，在她的身上是否还发生过什么别的事？除此之外，再给朕查清楚那日沈月去武南书院究竟所为何事。是。儿啊，到了你师傅那儿，一定要好好习武，切莫再惹是生非了。只要你进去，咱们家起码能清静那个小半。为父是说你能静心沉淀小半年。老爷子，你为什么不直接将这师傅请入裴府，还要让小爷我亲自去他府上？咱们裴家在这京中是什么身份？居然还要我亲自登门拜访？还有，这一大早的，有马不骑，你非要拉着我一同坐马车，说什么父子俩最后的寒暄，我怎么觉得后脊背发凉呢？上一次有这种凉飕飕的感觉，还是当年在武南书院跟沈月那冰山脸分到同一间房的时候。这你就有所不知了吧？为父这次给你寻的师傅武艺之高，莫说这京城了，便是在全端朝，那也是叫得上号的人物。他既非寻常庸弱之辈，又岂是我动用世家声望、财帛数两便能轻易请到府上去的？此番是咱们家有求于人，自当礼贤下士。你过府之后，规矩听他的，跟在他身边好好学，待你学成，你想收什么样的徒子，收不得。师傅，好，他当真如你所说的这般厉害？你肯认真学武是好事，为父何至于骗你？你可知，为了请动他教你武功，我连裴家的传家宝秋蝉玉都赠给他了。你可千万别辜负为父的一番苦心啊！老爷子，他究竟是何人？居然得用秋蝉玉来请？见了面你就知道了。终于到了，这一路上可当真是委屈小爷我了。师傅，等会儿，沈月，将军，这小子龟缩不出，是否要属下将这马车直接拆了？不急，总得给他父子两人一点寒暄的时间。叶子，你别告诉我，你口中那位全端朝都叫得上号的角色就是沈月哈？他算哪门子全端朝都叫得上号的高手？你居然还用秋蝉玉来请他！小弟乖。最关键的是，我认真学武是为了敲沈月的墙角。今日要是拜入他门下，小妖岂不是成我师姐了？徒弟变师姐，这多少有些离谱了。沈月乃端朝名将，战功显赫，才学斐然，武功卓强，品行端正。这样的人愿意看在秋蝉玉的份上教你，是你莫大的福气。你确定是福气不是晦气？老爷子，你等会儿。老爷子，我忽然又不想学武功了，要不你带我回家吧。秋蝉玉象征着裴家君子一诺，是你自己说想学好的。我赌上裴家100年声誉，你连个拜师茶都没进就想打退堂鼓。儿啊，你如此反复，当真是我裴家家门不幸。老爷子，我们再商量一下。爹啊，我没有不想吃苦的意思，咱换一个师傅行不行？沈月跟我一辈的，小时候还是同窗，这于理不妥啊。夫人果真高见，这逆子茶都没进，已经晓得叫爹了。假以时日，成才有望啊。儿啊，你一个连祖宗牌位都敢掀的人，这点迂腐俗礼，不妥就不妥了吧。爹，我知道错了，先祖宗牌位是我不对，你带我走吧。回家之后，祖宗祠堂你说跪几天我就去跪几天。无妨，犬子玩夜，让将军见笑了。川儿，给你师傅敬茶去。我不去。秋蝉玉都送了，你求我也没用的。你爱挂我腿上便挂着吧，大不了我也在这将军府上叨扰几日。36计走为上，山不转水转，小爷先走一步。家中还有要事，老夫先行一步。犬子就有劳将军
多多费心了。裴公放心，爹，你真不管我了吗？你看看，你还没走呢，他们就欺负我，我可是老裴家的独苗啊！真交到沈月手上，你舍得吗？川儿放心，我已事先同沈将军商议好了，定保你回府之时应命无虞，司康健。至于其他，习武嘛哪有不吃苦的？将军管束全子时，其实切记莫要给老夫留面子。饿的如何饿不得？将军想饿几顿便饿几顿，只要别饿死了就行。当真饿的？别打的，老夫要不是跑得没他快，上回先排位那次就想把他往嘎里打了。裴公说笑了，裴行传乃裴家嫡子，就算要管束，也不至于真往嘎里打。哎，将军此言差矣，犬子自小挨揍，不仅轻功了得，身子骨也皮实得很。不是老夫妄言，寻常棍棒，犬子压根儿不惧。将军出手，最好是用军棍。军棍如何使得？万一骨头碎了，军棍如何使不得了？骨头打断及时接上不就好了？将军府里又不是没军医。恕在下冒昧问一句，他与裴公当真是亲父子？是亲爹呀，不怕将军笑话。这逆子要不是亲生的，早被我撵出裴府800回了。老爷子，你别丢下我啊！要回头了，终于舍不得了。知道把我丢给沈月是个错误的选择了。儿啊，从今儿起一定要好好听沈将军的话，认真习武哦。将军，是否要将裴公子拖过来敬茶？拖过来敬茶？注意措辞，什么叫拖过来？而且敬个屁的茶，凭什么要我给沈月这家伙敬茶？哎，等会儿，敬茶不得先松绑啊？松绑了我就泼他一脸茶水，趁乱跑去冷宫求沈凌收留，完美！对，快给小爷松松绑，小爷马上给他敬茶。不必了，直接丢我书房里吧。沈月，你这话什么意思？不是说要让我跟着你拜师学武功吗？什么叫捆了直接丢书房？好歹走个拜师流程你再丢啊！你该不会真以为裴公将你送到我府上，真的是为了让你拜师学艺，好好学武功吧？那不然是为了什么？为了给我找不痛快吗？别以为我不知道，你打算趁着敬茶的时候逃，落在我的手上，你以为当真逃得掉吗？沈月，你大爷的，赶紧给小爷我松开！沈月，你不要掉这！半个眼都未曾试过。夫人高见呐！今日刚把那逆子送入将军府，连拜师茶都没敬，你猜怎么着？怎么着？他叫我爹了。你是不知道，那逆子一见着沈月，就跟耗子见了猫似的。只怪我今日起得太晚，没能跟你一同前去沈府送川儿一场，错过这样的名场面，当真是太可惜了。老爷子，哦不，爹呀！我没有不想吃苦的意思，我只是想换一个师傅，咱换一个行不行？沈月跟我一辈的，小时候还是同窗，拜他为师，这于理不妥呀！儿啊，你一个连祖宗牌位都敢掀的人，这点迂腐俗礼不妥就不妥了吧？爹，我知道错了，真的知道错了。掀祖宗牌位是我不对，孩儿已经深刻认识到了自己的错误。你带我走吧，回家之后这祖宗祠堂，你说跪几天我就去跪几天。不行了，不行了！小姐，你没事吧？我没事，这些天早就被扎习惯了。爹爹到底给阿哥找了个什么样的师傅，能把娘亲高兴成这样？奴婢今早听后院说，老爷把大公子送去沈将军的沈府了，而且收拾了10几箱细软，想必大公子有一段时日不会回裴府了。妈妈，我完了！小姐怎么了？难道4县又打劫了？阿兄去了沈将军府上，那娘亲岂不是日日都能得空，全天候守着我绣山鸡？为什么同样是一个爹娘生的，他就能去沈府吃香喝辣，由将军亲自教导，而我却只能困在这屋里绣山鸡？小姐，那是凤凰。不知阁下夜访玲珑古塔，所谓何事？盘龙面具，女娃子，你是龙泉斋的人？内力离谱，反复进大佬。回前辈的话，晚辈龙泉斋第48代亲传弟子江兰，晚辈奉命夜潜玲珑古塔，探寻沈将军那日来武南书院所求之事，叨扰之处，还请老前辈恕罪。这丫头怎么不按套路出牌？老夫原本想先客套2句，再摆摆前辈的高人风范，把他丢出去。这直接认错，还让我怎么动手？老前辈不说话，是已经原谅晚辈的鲁莽了吗？并没有。前辈高义，不与我一个区区小丫头片子计较，
如此，江兰便多谢老前辈高抬贵手了。你这丫头倒也是个有趣的。罢了罢了，你既已将话说到这份上，老夫便不为难你，你自己走吧。他为寻书而来，任务没完肯定不走。只要他敢说不字，老夫就有理由出手了。得嘞，小丫头片子，你等会儿。老前辈还有什么事要同晚辈吩咐的吗？晚辈打不过前辈，这任务没法做。你如此回去复命，就不怕陛下找你？这个任务没法做，换个任务继续做不就行了？我离开龙泉斋时，师父师娘便叮嘱过我，少说话，多干活。我已经这样勤勉努力了。陛下若是还要因为我打不过前辈就责怪我，那我只能回龙泉斋跟我师父说一声，我不干了。打不过就是打不过啊，难道有皇命在身，还能虚长几十年内力不成？你回去跟你师父说。丫头，你师父是谁啊？我师父是龙泉斋现任斋主纪云。得，先前说了让走的，这会儿子又不让走了。想不到纪云这家伙迂腐死板又无聊，竟能教出你这么个有意思的丫头来。老前辈认识我师父？认识的，老仇人了。得，难怪不让走了。不知前辈临时换了主意，出手留下晚辈，是为何意啊？这便是当今殿下派你夜潜玲珑宝塔所寻之物。前辈仗义，哇！我打不过他，又是师父的仇人，居然还借书给我看，这波不亏。无妨，陛下既派你暗中查访，皇后失婚一事多半也瞒不住了。你师娘白翩翩近日过得可还好？甚好甚好。日前我离开龙泉斋前往宫中赴任时，师娘还特意烙了几块麻饼给我吃。我师娘烙的麻饼可好吃了。我说呢，那位冷宫里的皇后娘娘，一天到晚虫也不争，攻也不斗，净顾着捣鼓吃食赚银子。原来是患了失魂症，将前尘往事给忘了个一干二净。难怪陛下问完我话，立刻下令彻查。书上说这病得是受了极端刺激才会患上。皇后娘娘身上究竟发生过什么？看来还是得亲自回趟龙泉斋，查查皇后娘娘入冷宫前的档案才行啊。那个老前辈啊，晚辈可以走了吗？放你走也行，不过此番你夜闯玲珑宝塔，老夫不仅不同你计较，还借出不依起点与你官职。你是不是应该看在老夫帮你完成任务的份上，也顺手帮老夫一个忙啊？前辈请讲。帮老夫把这个赠与你师娘，你将此簪赠她，同她道见簪如见吾。时隔多年，当年之事再论对错，终是无益。此番前尘种种，也该翻篇了。老夫近日时常想念当年他做的麻饼，若是得空，记得带些来这湖心岛上看看我吧。不会吧，不会吧，这老前辈年岁看上去比师娘大了整整2轮，不会是师娘当年的情郎吧？前辈认识我师娘，不知前辈与我家师娘是何关系？难道还要老夫亲口承认自己后悔当年之事，现在正想方设法用这簪子求偏偏原谅？不行，太丢份了。哼，岂止是认识？我与他，自他嫁给你师父那日起，我便同他再没什么关系了。他居然想借我手挖我师父墙角，不行，我可是师父的亲徒弟。前辈，师娘自从嫁给师父之后，与师父感情极好，都这么多年了。纪云那厮，这些年若对你师娘不好，我早上龙泉斋收拾他，并把偏偏接回这武南书观里来了。你且悄悄将这金簪送给你师娘便是，至于你师父，千万别让他知道。晚辈告辞。嘿，退！糟老头子，坏得很！这么大年纪的人了，居然想挖我师父的墙角，还想挖我帮着一起挖，做梦！哼，差一点就被这老头借我的手把师娘挖走了，我可真是个防范于人的大聪明。小兰回来了，师娘。不是派你跟在陛下身边暗中保护陛下吗？怎么私自回龙泉斋了？你这般擅离职守，可有半点身为暗卫的基本素养啊？哼，明明我前脚才偷偷帮师父赶跑了情敌，结果后脚自己就被师父当成了情敌。论有一个爱吃醋的师父是种怎样的体验？师父，我在出任务呢，正经事儿。有什么正经事？飞鸽传信不得，须得劳你亲自回龙泉斋一趟。我需要查档案吗？飞鸽传信只言片语的，哪有龙泉斋的档案详细？再说了，我都去当这么久暗卫了，借着任务之便回来看看师娘怎么了？师娘，你都不知道，小兰这些日子去陛下身边当差后，可想念您了。兰儿乖，师娘这些日子也很想你。是想念你师娘做的麻饼了吧？来了来了，邀功的时刻到了，夸我吧夸我吧！我把那老头用来挖墙角的簪子扔池子里了，
就一块师娘亲手做的马饼当表扬。哦，对了，师娘，小兰有一件事想问问您，就武南书院湖心岛上镇守玲珑古塔的那位老前辈，师娘您认识吗？白老啊，是你师娘的亲爹，他这人一生洒脱，最烦皇室虚伪。当年因我是这龙泉斋斋主，对我成见颇多。你师娘嫁我当日，他更是直接放言要与你师娘断绝父女关系，此后江湖不见。想不到你这出一趟任务，竟连武南书院也去了。老仇人了。自她嫁给你师父那日起，我便同她再没什么关系了。此番前尘种种也该翻篇了，你且悄悄将这金簪送给你师娘便是。至于你师父，千万别让他知道。小兰年纪尚浅，你同他扯这些陈芝麻烂谷子的旧事做甚？哎，你嘴上说不提，其实心里也怪想念白老的吧？都怪为父不好，讨不得白老喜爱。江兰是你我弟子，这些往事现在说与他听。将来出任务时，若是遇见了白老，小兰啊，你也能代替你我二人，好好孝敬他老人家一二。要是让师父师娘知道我把那求和的藏剑簪丢了，马饼，师娘给不给是我不肯定，我唯一肯定的是师父绝对会把我做成一块马饼。你难得回来一趟，走，师娘去给你做马饼吃。那个师父师娘啊，弟子忽然想起还有些任务没做完，得先走一步，过2日再回来同师父师娘叙旧。不是说有任务要回来查档案吗？过2日再查嘛。走啦。这孩子都已经在陛下身边做了2个月暗卫了，做起事儿来怎么还是毛手毛脚的？也不知道何时才能学得成熟稳重些。夫人觉不觉得他这般急切，不像是有任务在身，倒像是干了什么亏心事儿？陛下的命令在他眼里，还能比夫人做的马饼重要些？万一真的有任务呢？你凡事就不能稍微往好处想想啊？我倒是想往好处想。夫人可还记得上回他将龙泉印摔碎一个角，被我发现后支支吾吾的样子？还有上回啊，夫人说的是，夫人说的对。我还什么都没说呢。啊，夫人想的是，夫人想的对。有道是，日前扔簪时候的姿势有多潇洒，而今捞簪时候的姿势就有多狼狈。这月亮长得可当真像极了师娘做的马饼啊！都在这儿了，西界处可都记下了。回娘娘的话都记下了，可都回族了。得照着笔记上头的提示，自己亲自做一遍，尝过味道才知道会不会。毕竟纸上得来终觉浅，觉知此事要躬行嘛。也行，若是遇到不懂嘞，只管来院里找我。这小小一颗脑袋，究竟是如何装得下这么多东西的？这油焖兔头、煮卤、炸、煸炒、烘烤，复杂的令人发指。他居然还能顺手把其他菜也做了，这是何等的降维打击！苍小哥，怎么了吗？没什么，就只是觉着娘娘您当真是太厉害了。快些入座吧。师傅啊，昭昭什么时候可以不用学诗了呀？昭昭想学六爻，想学天工开物。娘娘这兔头做的麻辣鲜香，味道很是不错。明日一早，你便提一首咏兔头吧。若是对战工整，寓意深刻，为师便可以考虑教你些别的。虽然，但是师傅，您觉不觉得您这题出的多少有些刁钻了呀？刁钻？哪里刁钻了？我庄墨堂堂大家，做一碗螺蛳粉，随口就能吟出数十首咏粉。你作为我的弟子，若是连个兔头都不会咏，传出去多叫人笑话。知道你年纪小不爱吟诗，今日随你啃多少个兔头，只需明日一早吟出一首，便算及格。昭昭，为师这课业已经布置得很合理了。评测不难，但这玩意儿到底怎么咏才能寓意深刻啊？这次菜品层增加，配送保温的食盒得改分层。宣传班我也想好词了，就拿着脆皮五花肉做主打。该说不说，这亏是跟闺蜜一起传过来的。阿兄，你这是遇着什么难事了吗？为他铺路平事。如今，哪怕明知他患了失魂症，甚至想带他逃离皇宫，我也只是私下筹谋，从未说破。这还是头一次，阿宁主动问我是否遇着什么难事儿了。阿兄若是遇着难事儿了，不妨同阿宁说说看，即便最后不能帮阿兄解决些什么，多一个人分享，烦恼总归会少上许多。原也不是什么不能说的机密，既然阿玲问了，若再沉默，怕是又要生分了。今晨
裴公来我府上，让我教裴行川习武。啥子？裴行川成我师弟了？一朝师傅变师弟，这辈分还有可不止一星半点儿啊！我说呢，最近在院子里练刀时，耳根子怎么清净了这么多？原来前任师傅被关到现任师傅上了。瑶瑶吃菜，所以你就把他给绑了？莫非阿宁在我府上安插眼线了？我猜的。裴行川这个人轻易从不错过任何饭点，如今有些许时日没来我这院里蹭饭了，加上他此前对你提点瑶瑶习武之事成见颇多，而今若是成了瑶瑶的师弟，估摸为什么会觉得我将他绑了，而不是将他关起来了？一是裴行川积善轻功，轻易关不住；二嘛，阿兄可还记得庄先生初入冷宫时的模样？这话说的好像我很喜欢捆人似的。阿兄，裴公所求，当真是为了让你教裴行川习武吗？以习武之名行约束之实。他前2日在家中闹着要好好习武，让裴公请师傅。因着先前在京中打架闹事，父子2人起了争执，他将家中牌位掀了。这，一言不合先牌位。裴行轩在我面前路子怎么没这么野？等会儿他自己闹着要习武，然后被送到沈岳府上后，宁愿捆着也不学。瑶瑶啊，跟你商量个事儿呗。如今裴行川拜入我阿兄门下，若是让他插个队做你师兄，你可愿意？我都会啊。好，阿兄，我或许有办法让裴行川听你的话了。如此，这般。沈月，你大爷！哼，假装没听见，不搭理小爷是吧？小爷骂累了，给口茶喝。我去，这招好帅啊！自己喝。都已经松绑了，还喝个屁的水！36计，走为上。沈月，是你自己给小爷松的绑，可就别怪小爷我后悔我进来之前，已经吩咐徐烈用木条把窗户钉死了。门也落了锁，明日一早才开。姓沈的，放我出去！小爷要出宫。柜里有痰盂。沈月，你有病吧？在书房里放痰盂啊！气死小爷了！所以你还要出宫吗？不出了，烦死了！这时候吃沈月给的东西，跟认输有什么区别？不行，小爷的骨气不能丢。沈月，你别做梦了！就算你拿着你家妹子做的吃食来求我，小爷也是不会当你徒弟的。裴兄误会了，这是我家阿宁给我准备的宵夜。再有便是秋蝉玉已收，只要将你留在府上便可。至于这武功你学不学，对我而言没什么区别。哦，不学最好，倒替我省事。以你顽石般的资质和那半点苦也吃不得的公子哥性子，我原是懒得教的。沈月，你把秋蝉玉还我！所谓君子一诺值千金，裴家的秋蝉玉送出去便没有再要回的道理。可惜啊，可惜。沈月，不让左右不给饭吃，你到底什么意思？今日在冷宫后院吃饭时，我将裴公把你送到我府上学武之事告诉给了阿宁、小瑶听。阿宁听后与小瑶商议，你虚长小瑶几岁，若与他一同拜入我门下，便不再张口闭口叫你姓裴的，何该尊敬些，称你一声师兄。裴师兄好。师兄，就算入门完，我辈分还是比他大，爽。那小瑶姑娘怎么说？小瑶姑娘的原话是：哼，就她那蹩脚的三脚猫功夫，也配让我叫师兄？什么叫做三脚猫功夫？我功夫怎么蹩脚了？一开始我的武功可比他厉害多了。阿宁也是这么劝小瑶的。不过小瑶姑娘又说，裴行川那家伙也就刚开始比我稍微厉害了一丢丢，这才几个月的功夫，刀剑对决，轻易能打得过我吗？小瑶姑娘说了，江湖是江湖了，若想让他叫你一声师兄，除非你能在刀剑对决上胜得过他才行。我听了此言，同小瑶道，其实裴行川若想胜倒也不难，你这本古月刀诀虽是厉害，却也藏着一个弱点。什么弱点？这古月刀诀讲究的是一个势字，一招一式，气势如虹。若是与他短兵相战，寻常刀法也好，剑法也罢，学艺不精的话，轻易便容易被他压着打。然而什么？
你又不是我弟子，我凭什么告诉你赢过小瑶的方法？我这个人一贯是帮亲不帮理的。而今小瑶是我门中弟子，你吗？我不帮着他欺负你，便已经很顾着当年同庄的情谊了。阿兄，说完这话，佩佩大哥心里必定会有一番天人交战。届时你只管吃你的菜，喝你的酒，除非他主动搭理你，否则轻易别开口。想要打败徐瑶，成为师兄，找回面子，就得拜沈月为师。好烦！可若不拜他为师，秋蝉玉白送了不说，还会一直被徐瑶嘲笑武功差。好烦！早知道这场戏演得这么成，先前在冷宫的时候，我便不该吃太多的。是不是只要我拜你为师，就能轻易打败小瑶姑娘，成为她的师兄了？阿兄，这时候你便可以借着与小瑶对比的功夫，将规矩给她立下来。不一定，师傅领进门，修行在个人。小瑶姑娘习武时日虽短，但先天资质甚高，后天勤奋刻苦，加上又听话，一招一式，我让练几遍，她便练几遍，既不顶嘴，也不问缘由，成为一流高手，不过是时日问题。至于你嘛，天赋如何，我就不做评判了。单说这勤奋刻苦，你就差他一大截儿。心思杂，年少气盛，练不对我罚你，你要么顶嘴，要么撩挑子，如此半点苦也吃不得的性命，如何能胜过他？为了赢过小瑶，从今儿起，沈月说什么就是什么，小爷绝不回嘴，也不撂挑子。你就说你教不教？你爹把秋蝉玉都给了我，你若想学，我自然是教的。你若拜我为师，便与小瑶都是我门中弟子，习武方面，我自当一视同仁。将来若有朝一日，你在武学上的造诣胜过了他，成了他的师兄，那是你凭努力换来的，与我无关。对，没错，就该拜沈月为师。将来我打败他，才显得全是我自己的能耐。那茶，快跟小爷说说看，那套能打败古月刀诀的功夫是什么？那你先前不是说不让小爷吃的吗？之前是之前，现在是现在，你就说你吃不吃吧。吃的。银蛇飞刀术，需要近身几近无敌。你若学同样刀法，想赢他不简单。若学会银蛇飞刀术，佐以你的轻功，偶尔出其不意，赢他或许并非全无希望。裴大哥性子跳脱，这武功上不妨教他帅的，只要姿势够帅，他一定会很努力的。啥时候学啊？不急，你先吃饭，吃完好好睡上一觉。从明日起，你白天常在宫中巡守，入夜在阿年院里与小瑶一同习武。我如何教小瑶，便如何教你。秃头，到底该怎么用才能寓意深刻啊？不行了，救命！我真的很难想象沈将军那样如高龄之化的人，有朝一日居然会一本正经的忽悠人，他是怎么做到不笑出声的？阿宁，你也太神了！说吧，想我怎么配合你们？就只要他学业所成，想在你面前得瑟，你就提着长刀追着揍他，揍完之后摆出这副姿势，朝他黑腿一口，想当我师兄，你还差得远呢。在台词上，你完全可以根据若是打不过我，我便绝不会做你师妹这个人设自由发挥。至于演技，拿出咱们刚穿越那会儿，你伪装成正经宫迷的那套顶级水准。你说裴行川日后若是知道，其实我从开始就已把师兄的位置让给他了，他会不会拿着刀追在我身后扎？日后的事，日后再说呗。反正按照我现在的敛财速度，咱们在这宫里的日子也待不长久。我琢磨好了，眼下天太热，马车没空调，跟是整蜡蜡似的，不宜跑路。等再过半个月，立秋下雨，温度一降，我马上带着你和昭昭死遁。就算跑得不及时，退一万步说，我还有姐妹你呀。他如果敢刀我，我就让我姐妹刀他。啊，对，是，他如果敢拿着飞刀砸你，我就拿着50银砍他。话说，院外的灯怎么还亮着？先前我进屋时，看见昭昭独自坐在秋千架上愁眉苦脸里，许是庄先生今日又给他出什么难题了。说起来，带你们死遁这事儿，我还没在昭昭跟前提过，也不知道他自己愿不愿意随你我二人去看看这宫墙外头广袤的天地。问问看不就知道了。他若愿意，咱们就在院里好吃好喝等入秋；若不愿意，你再为他做别的打算。什么时候问？择日不如撞日，现在就去。阿玲，你有没有发现我这下盘现在是越来越稳了？我只发现我这床板现在越来越松了。曹操，母后，小瑶姐姐，
你们还没睡吗？有事儿找你，走，快来。母后，昭昭不想学作诗，昭昭想学六爻，学天工开物。可师傅说，想学这些，明日一早必须在他面前咏一首兔头，还要对战工整，寓意深刻，才算诸葛。咏兔头，这很难吗？这不难吗？叫声漂亮姐姐来听，我立马给你咏一首。小瑶姐姐会作诗，瑶瑶你会作诗？你们娘俩这是什么表情？我不信，除非你现在就做一首。哼，是时候向你们证明一下本女侠真正的才华了。小了白了兔，白了又了白，两了知了，二了多了，数了起了来，爱吃了萝了剥了合了青了菜，蹦了跳了红烧油焖真可爱。哟，这是诗，不押韵吗？押不押韵暂且不论，从某种角度讲，你这算剽窃了。悄悄嘞，作为一个穿越人，写诗这种事，剽呀，怎么了？别人好摆剽诗，你剽的是二哥啊！母后，为什么小孩子一定要咏兔头，还得咏得寓意深刻呢？昭昭啊，若是一味纠结寓意深刻，自然无从下手。你不妨换个角度思考一下，如何借诗怼人。借诗怼人？你看你师傅赢了永分，哪手不在怼人？不是怼人眼瞎，就是怼人肤浅。你要不照着这个思路试试？寓意深刻太难，怼人还不简单。昭昭明白了，多谢母后提点。母后与小瑶姐姐让昭昭进屋，是有什么重要的事吗？昭昭，我和小瑶打算等立秋后下了雨，便带着你离宫。想问问你，想跟母后一起去这宫墙外面的世界看看吗？母后，你离宫时会带着昭昭一起的，对吗？对吗？只要昭昭愿意，母后走哪儿都带着你。母后，昭昭爱你哦。轻点，压着头发了。我嘞，也爱你哦，小瑶姐姐。快松手，我脚麻了。庄先生，我可以了，睡了一宿，可有思路了。这兔头涌出来了吗？为师准备好了，你涌吧。远看如木炭，出于土窑间，谷多肉又少，与君均以谦。君叹我家贫，我笑君志浅。此物取繁复，寡见才相嫌。这诗当真是你做的？真的是我做的。你当着为师的面再咏一首，不用兔头了，咏一首50吟吧，做首七言绝句。千锤万造炉中铁，寒光烁烁刀锋绝。古月一世如龙啸，斩却白鹅落雨斜。小瑶经常用那刀杀鹅，借物喻人。师傅不觉得裴大统领每次惹毛小瑶姐姐，在这院里被50银追着砍，施展轻功躲来躲去的样子，很像一只到处扑腾的大白鹅吗？沈昭，我记得我从来没得罪过你。借物喻人，不错不错。昭昭啊，想不到不过短短1夜的功夫，你竟已经领略到了做一首好诗的精髓，真不愧是我庄墨的弟子，我教的可真好。明明是母后提点的好。师傅，所以昭昭可以开始学习六爻或者天工开物了吗？你如今年岁尚浅，行思已偏，若事事都习惯拿着铜钱求神问报，将来容易讨不到媳妇儿。所以六爻你就不用想了。那天工？天工开物重实践轻理论，就你这小胳膊细腿，5岁都不到的年纪，肩不能挑手不能扛的，如何能学得好啊？可是昭昭再过3天就满5岁了呀。玲玲啊，你还是叫我阿玲吧，你每次一叫我玲玲，我总觉得瘆得慌。阿玲，昭昭要过生日了，大后天。小家伙3天后生日啊！这冷宫连个气球都没有，我要怎么帮沈昭办生日趴？阿玲，我想吃蛋糕。讲道理，昭昭大后天过生日和你想吃蛋糕这2件事有什么必然联系吗？过生日嘛，当然要有生日蛋糕吃啊。亲，咱们现在是在端朝，过生日的习俗呢是吃1碗长寿面。蛋糕，我连奶油都没有，上哪儿整蛋糕去？阿玲，宁，蛋糕太复杂了，瑶瑶，我现在连个大蛋器都没有。世上无难事嘛，只要肯放弃，对吧？玲玲，没有哪一个小孩子能拒绝得了蛋糕的诱惑。聊到生日当天，如果能吃到你亲手做的蛋糕，肯定会特别开心的。所以你以为你现在还是个小孩子吗？我觉得他大概率没有你开心。行了行了，我鸡皮疙瘩都快掉完了，我研究看看吧。3天时间太仓促，一会儿吃过早餐，我把可能用到的清单列出来，你拿着清单去趟内务府，让阿宽帮忙把材料备齐。
我只能说做做看，不保证一定能做得出。阿妮，你是我的神！谢谢，我其实并不是很想当你的神。6、9不让学，天工开物也不让学。师傅，那我可以学什么？你既不喜作诗，为师倒是可以教你一些地域文俗。当年为师被先帝赐金放还后，被沈将军招入麾下，这些年跟在将军身边，不仅将端朝的万水河山踏遍，就连那陈仓2国的边境之地也是去过的。遥想当年沈将军攻打仓国边境的历程，那历程依山而建，仗险而居，城门之外是一马平川，易守难攻。守将罗琦也是个鸡贼的，仗着天险，龟缩于城池之内，立顿于城邦之上，乌龟似的，死活不肯出城迎战。师傅，那一战我舅舅赢了吗？开玩笑，沈将军何时吃过败仗？怎么赢的？哼，自然多亏了为师。想当年，为师一袭白衣，独立于千军万马前，架高台，展博扇，引经据典。哇，纸扇纶巾，诸葛在世，我师傅太帅了吧！为师以毕生之所学，将那罗琦将军一家老小连带18辈祖宗酣畅淋漓的骂了3天3夜。你可知，那罗琦将军最后实在不堪辱骂，愣是提着长枪率军而出，大开城门迎战不说，还骂骂咧咧的放言。他说什么了？今儿个就是这块地方不要，我也给你脑子削冒泡。今天我不把你裤衩子打飞，我都算你没穿。然后呢？你裤衩子被打飞了没？想打飞为师的裤衩子？真当沈将军是吃素的吗？那一战，沈将军手握长刀，一马当先，在敌军堆里冲锋陷阵，一路下来，手起刀落，一刀一个。砍至罗琦将军跟前时，长刀已成了血刀。英勇如沈将军，浑身遇了别人的血，却愣是连眼睛都不带眨一下的。舅舅他眼睛不酸吗？这不是重点。那重点是什么？重点是那一役，沈将军大破历城，为师军功至伟呢。我明白了，当1年洗礼跟前都能被赐金放还的奇葩，为什么愣是给他招入麾下成了军师？在阵前骂人18代祖宗，把对方主将气得大开城门出来送死。不过嘛，这地狱文俗的课程虽说精彩有趣，但你又没机会离宫，于你而言，这些东西学了好像也没什么大用。不如我教你文治吧。母后说了，立秋后的第1场雨就会带着我离宫。文少学了有什么用武之地？还是地狱文俗好。日后和母后一起闯荡江湖，各地的风俗才不置之于两眼一抹黑。事已密成，予以谢拜。在没有成功之前，这事儿即便是师傅也绝不能说。师傅，昭昭不想学文治，就想学地狱文俗。师傅。好，行，教。